好，大家晚上好，开始今天的直播，看看你们都在说什么啊？超市里人挤人，囤好物资，周末在家看看 F1，睡大觉。你不是在北京吧？北京明天是号称13级的大风啊，这是一个非常恐怖的数据。北京，反正我活了50多年，从来没在北京见过10级以上的风。但是现在13级，然后我儿子已经回家了，本来说这礼拜不回家的啊，说这礼拜有考试、有课什么的，现在一律停止，所有周末活动全都停止。而且今天是从下午大概3、4点钟就是晚高峰，所有的人都各种的车辆往家跑，啊，这个也是有生以来第一次见。沙发没了啊！你看你第二个啊，终于入手了 iPhone16 Pro Max 啊，这个挺好的。你估计买的，哎，赶快看看是不是印度产的？对，估计你应该是把，库克前2天从印度拉那个600吨 iPhone 给消费了一台。超市里人挤人啊，华人超市还是主流超市。我在 Costco 没觉得有啥情况，买了22盒虾饺啊，不过是加州生产的。哎，卡尔加厨你还在吗？我今天看了一个美国博主说，他们现在买东西那个小票下头，那个专门有一项就是商品多少钱，然后税多少钱，小费多少钱。然后有一项叫关税多少钱，是单独列出来的。这个给我验证一下是不是这样的。下次买点中国产的东西，看看上头是不是有一格叫关税多少。这时候买 iPhone 至少要听完老范再下手吧，别听完了贵了啊。万一苹果这个垮台不至于啊，但是应该会变贵一点点。这不是懂王家厨吗？来了，哎呀，这个不算懂王家厨了，人肉电池啊，这比喻比韭菜形象，这怎么叫人肉电池呢？不愧是懂王啊，还是你看得出来啊？人肉电池名字啊，这样的，别在这里玩梗啊，当心被踢出去。这个反正还好了，你们这里头没有会员啊，只有会员是有小扳手可以踢人出去的。你看老范作战服都穿上了啊，这怎么算作战服呢？这不就是正常的这个衬衫跟这个 T 恤吗？懂王来了，我们就不要懂王了啊，这个全是车轱辘话。好，这个外面好像终于有风了，但是似乎风不大的样子。是啊，这个反正到现在为止我都没怎么看到风啊，感觉亦庄马拉松估计够呛，我觉得有点难啊。帝国时代2决定版，这个帝国时代就算了，我已经买了最新的版本，但是玩了几天以后就拉倒了。老范晚上好啊，请教一下，周三晚上读评那期看不到了呢？在呀，在的，怎么会看不到呢？我瞅一眼，这个直播在的，没有任何问题，请吓唬我。好，我们准备今天的故事啊，哎，大家好，欢迎收听老范讲故事的 YouTube 频道。今天咱们来讲一讲关税大棒之下 ，iPhone 要涨价多少？今天我才就整个写完稿子以后，我突然想到了一个新的问题，就是我们一直是在去计算美国人买 iPhone 要贵多少，但其实中国人买 iPhone 应该也会涨价，而且会涨得很多啊，因为
今天到刚刚啊，这个中国已经回应了，说我们也给美国加到125%的关税，因为 iPhone 里边有33%的零件是来自于美国的，那么这一部分的话，也是要涨关税，大概应该是$160吧，是来自于美国啊，那么也就是应该是到每台 iPhone 要加$200啊，在国内的价格，这个还是很吓人的一个数字。而且今天特斯拉中国官网上已经把 Model S 跟 Model X 下架了，原因也很简单，对吧？这个上海工厂只产 Model 3和 Model Y，Model S 跟 Model X 是需要从美国运回来的，因为它德国工厂或者其他任何一个工厂都不产这两款车，只有美国自己的工厂产这个车。那你要把这种车运回来，然后再去加上125%的关税的话，这个行为艺术了啊，那个就已经完全是行为艺术了。好，我们来去讲今天的故事。那么现在的关税到底是多少了呢？这个我自己都已经掰着手指头脚趾头数不太清楚了啊。2月1号呢，先对中国商品加征了10%的关税。3月4号，因为芬太尼和移民问题，又给加了10%啊，这就是20%了。4月2号宣布我要做对等关税啊，加34%，但是呢，并没有开始执行，说我要在4月9号执行。其他国家呢，应该也是同一天去执行啊。那么其他国家呢，在执行了1天以后，突然说我们要谈判啊，这个我们暂缓90天啊，在这90天之内，如果谈不明白的话，我再给你加回去，或者90天可能到不了第90天啊，这不定哪天我谈的不开心了，我给你加回去。但是这个有10%的关税呢，算雨露均沾啊，这个其他人甭管你暂缓不暂缓，我们都给你加上。有例外的部分就是符合美墨加协定的商品药品啊，还有呢就是商品药品、半导体以及木材、铜啊这些战略物资啊，这个是538项战略物资是豁免的，其他的呢都去加税去了。现在呢，一共有超过75个国家缴纳这个10%的基础关税啊，只是俄罗斯、朝鲜好像没缴啊。当时呢是给中国加到34%，后来呢中国反制，我们也加34%，对吧？那么美国说你加34%，我给你加50%，这个数字我就不算了啊，反正一堆草台班子啊，这个我就不知道他们是怎么算出来了。最终呢是加到了125%，就是美国从中国进口商品加125%的关税，再加上前面芬太尼的那个20%啊，一共是145%的关税啊，而且这个数字呢随时随地都在发生变化，所以也只能到我讲的这个时间点啊，现在是中国给美国是125%，美国给中国是145%啊，这样的一个关税。至于其他的一些约定呢，还有一些特殊商品加税啊，比如说钢跟铝是要加税的，25%全球统一啊，不管你是不是这个关税国家，是不是谈判了啊，都是25%。然后汽车及零部件25%啊，主要是针对欧盟、日本啊。然后呢，还有就是数字服务税反制，对法国跟英国等国啊征100%，主要是对葡萄酒和奶酪这些东西去征税。豁免的部分的话，半导体、医药和这个关键物资啊，刚才我们讲过了。然后，如果美国的零部件的成本占你整个的商品成本的20%以上，那么美国零部件的这部分呢，是可以豁免这个关税的。所以像 iPhone 这样的东西啊，它的美国零部件的成本是占33%啊，所以呢，这33%是可以不用交这个145%的税的。啊，它是这样来去计算的。那么 iPhone 的税到底咋算呢？对吧？这个我们关税大棒之下 ，iPhone 到底要涨价多少嘛？咱们来算一算。如果是印度、越南啊，或者是巴西产的 iPhone 的话，是交10%的税。啊，这里有一点错误啊，越南是不产 iPhone 的啊，越南是只产 iPad，这个 iPod 耳机和 MacBook 啊，它现在还不能产 iPhone，可能以后可以。然后，如果是中国产的 iPhone 呢，是交145%的税，这个没有那么简单啊，还是要稍微复杂一点。咱们以这个 iPhone 15为例，他们呢其实很多的媒体去把这些 iPhone 拆解了以后去算，
说里面到底有多少零件来自于美国，多少零件来自于其他的国家，对吧 ？iPhone 15呢，他们计算的33%的零件是来自于美国的。那这一部分的零件是什么呢？是高通跟博通的各种芯片啊，这些芯片来自美国啊。然后29%呢是来自于韩国啊，三星的屏幕以及 LG 做的长焦镜头啊，这是来自于韩国。然后10%呢来自于日本，索尼的镜头啊，主要是它的 CMOS 各种传感器啊，这是来自于索尼的。9%呢来自于台湾啊，就是 A 系列的芯片，这个是台积电在台湾给它做的。然后中国的零部件呢，有一个媒体评测了是只占2%。然后呢，这个是什么呢？就是边框跟线组是来自于中国的，但是这个数字是很不准确的。然后其他的一些媒体呢，也做了一些评测，他们呢对这个 iPhone 16 Pro Max 256G 的版本进行了这个评测，中国整个占里边的成本是33%。啊，举一个最简单的例子，电池啊，原来我们讲过，比亚迪给它造电池，比亚迪也是国链企业啊，然后广东赛德啊也是给它做电池的，前面还讲过这场，对吧？人家员工上了8小时班算旷工，给人开除了，对吧？就是他广征德赛，对吧？那么他们的电池就占整个 iPhone 的3%的成本啊，大家注意啊 ，iPhone 的成本你不要拿 iPhone 的售价去算啊。iPhone 的售价是很高的，我们现在算的这个成本叫 BOM 成本啊，就是 BOM， 你把所有的硬件搁在一块儿的那个成本。iPhone 16 Pro Max 的 256G BOM 成本是$485啊，中国提供的零件加上组装成本是$160。富士康每装一台 iPhone 的话，到手是$9啊，就是我们看一堆人在那儿努力的干活啊，装一台$9。中国部分的成本呢，就是有人算的是33%啊，有人算的是2%，差在哪儿呢？其实差在第一个是组装成本没有算进去，如果纯算硬件的话啊，这个是会差一些的。还有呢，就是很多台湾厂商、日韩厂商，它是在中国保税区里边生产产品，你这个东西到底算中国产品还是算其他地方产品，它确实稍微模糊一点，对吧？你就像生产电池这件事儿。iPhone 电池呢，里头有一些工厂是台湾工厂，但是它也是在中国大陆生产，因为造锂电池的绝大部分原料都是在中国大陆生产出来的，就包括这个矿场的开采和精炼都是在中国大陆，你把这东西搬到其他地方去生产也不划算啊，所以都是在中国生产，但是他们是在保税区里边生产的。那么这个一个商品到底算谁的呢？对吧？像刚才我们也讲了，说这个日本工厂啊，它比如说在中国大陆的某一个保税区里边去生产某一个零部件了，这个东西算中国的还是算日本的？啊 ，iPhone 其实大量的都是在保税区里生产的啊，像富士康啊，还有什么各种的果链企业，很多都是在保税区里面。那到底算谁的？美国呢在这块也很明白啊，他说你如果税号不发生变化，你就不需要换地方，什么意思呢？比如说我从日本买了一个摄像头进来啊，这个摄像头的税号是多少多少，然后呢我送到保税区里头进行了一个简单的调试，或者进行了一些这个操作或者是这种组装吧，但它还是摄像头啊，它税号没变，那你的东西还是日本的，没问题啊。但是你比如说以 iPhone 为例啊，这个它进去的呢是各种电子元器件，但是呢最后从中国离开的时候呢，它变成了一个通讯设备啊，那么这个东西的税号就变了，对吧？那这就算是中国生产的啊，你的在哪个地方最后确定你到底变成了一个什么东西，它就算哪儿了啊，这就是产地归属问题。所以 iPhone 是一个中国产品啊，是这样去算的啊。那么只要是在中国生产的，就是中国产品；在印度生产的，就是印度生产的 iPhone，对吧？它不会再去给你算哪个是日本的，哪个是韩国的啊，这跟我没关系了，反正你都买走了，你去做去了啊。包括我前面还问我说 iPhone 这玩意儿算不算半导体？因为美国是对半导体免税嘛。后来说不算啊，因为 iPhone 的税号是通讯设备，它不是半导体，所以呢，这个东西是不享受免税待遇的。那么，即使是中国生产的 iPhone，真正需要享受145%关税的部分呢，其实也不是很多啊。因为大家注意，一个 iPhone 16 Pro Max 256G 在美国是卖$1199，那么这个里头呢，
BOM 成本是$485，那么剩下的钱是什么？剩下的钱是这个苹果自己的设计啊、专利啊这些东西。那么这个里头肯定是不需要跟着 BOM 成本一块去交税的，对吧？它像中国富士康说，你给我把这个最终组装好的 iPhone 给我，对吧？他就交$485就完了啊，你不需要加其他的钱啊，他剩下的就在他自己手里就直接是利润了。啊，所以真正需要去考虑关税的部分就是这个$485。那么这个 A18的芯片，比如说是它应该现在叫 A18 Plus 还是 A18 Pro 这个芯片，它呢是在台湾生产的，但是台湾呢也只收到了代工费，设计费用都是苹果自己的，也都是不会计算到 BOM 的这个成本里边去的。33%都来自于美国本土，那么这一部分是免税了啊，就不用交了。大陆的配件、大陆的组装的费用，这肯定需要征税啊。那你说是不是把大陆这$160乘以145%等于$232，这就是以后要交的税呢？肯定不是啊。其他国家的零配件，你到了大陆来生产了以后，在大陆经过组装，都算是中国的原产地商品啊。所以呢，一台在中国组装的 iPhone 16 Pro Max 256G 到美国的关税是$471啊，就是把它这个$485的 BOM 成本啊就乘以67%，就是美国之外的部分啊，就是它美国那33%我扣掉了，然后呢再去乘以145%啊，得出的数字就是471。啊，那么这个是如此的计算。那么其他国家的 iPhone 呢？啊，这个越南不产啊，咱们再强调一下。印度 iPhone，印度的 iPhone 呢，它就是收10%的税，就是印度现在说我们要谈嘛，那么你这个26%的关税就是暂缓90天啊，在这个期间我们来谈判啊。那么在这段时间里头，大家交这个10%的基础关税就完了啊。那么印度的就可以少交很多，而且这一部分呢，因为还有33%是在美国生产的嘛，所以呢，每一台从印度或者巴西产的 iPhone 只需要交10%的基础关税，那么它是$32.5啊，就是每一台手机交$32.5。其实这一部分成本苹果自己应该是可以消化掉的，不会涨太多。但是大家注意啊，印度生产的 iPhone 是不够美国人使的。对吧？美国一年要造掉上亿只 iPhone， 这个是世界第一大 iPhone 的消费国，中国是第二大，应该是5、6千万只吧，大概是这样的一个程度。全世界的 iPhone 2024年总产量是2.3亿只，那么这个里头中国生产了1.95亿只啊，占84.8%，印度呢生产了3000万只，占13%啊，而且印度呢在iPhone 16之前只生产这个低端版本啊，就是它只生产 iPhone 15，但是呢 iPhone 15 Pro 和 Pro Max 都不生产。到 iPhone 16开始啊，印度开始生产 iPhone 16、iPhone 16 Pro、iPhone 16 Pro Max 都开始去做了啊。那么巴西还生产2%，这个就比较少了，我们基本上可以把它忽略不计。那么苹果只要不把中国生产的 iPhone 运到美国去的话，其实这个关税对于他来说还是可以接受，但是如果印度加了26%的话，也是不可承受之重啊。这个苹果现在的应对方式是什么呢？就是紧急从印度拉了600吨 iPhone 走啊，他用100吨的运输机拉了6趟啊，拉了600吨 iPhone。那么有人粗略的计算，大概是150万部，这个是用 iPhone 的重量去除的。当然我觉得应该没有150万部这么多了。为什么？因为 iPhone 的密度没有那么大啊。这个你要想把一个100吨载重的飞机装满100吨的货的话，它的密度还是要比较大的。iPhone 的话应该是带着包装盒的啊，它不可能说我从印度拿工业包装的 iPhone， 然后送到美国重新装盒去包装它。这个我估计，你雇美国工人去干这个事儿是很贵很贵的，直接在印度把它包好了盒，塞进去，然后送到这个美国，在这个直接销售是可能性比较大的，所以可能有100万部或者这样吧，咱们拍脑袋来算吧，大概是有这么多手机，哎呀，到美国去了。
那么这个事儿呢，其实干的并不是特别划算啊。就好多人说啊，这个好划算，这个苹果准备先囤一点货，然后卖几个月，等这个川普稳当了，然后再说后边的事儿。这个呢就没有算对账啊？为什么呢？因为紧急空运大概在每一台 iPhone 上增加的成本应该有十几美金，大概15、16美金。因为正常情况下 ，iPhone 这个东西是走货运、海运的啊，那个是很便宜的，虽然慢啊，但是很便宜。你用飞机去拉的话，肯定是要增加成本的。然后你还要让加班啊，它是让印度富士康的工人加班加点生产了很多的 iPhone 出来，对吧？那印度人加班那是要给加班费的，对吧？它跟中国人还是不太一样的啊。那么整个的这样赚下来的话，每一台 iPhone 上从印度离境的时候的成本应该会增加20多美金。那么还有一部分是什么呢？还有一部分就是你有资金占压成本，对吧？等于我先把这一大堆货都拎走了。库克是干嘛呢？库克是供应链管理大师啊，他可以让供应链的流转周期缩短到2天，对吧？但是我现在把一大堆的 iPhone 拎回来了，那你这些东西送到美国，你还得找仓库去放，你还要占压这部分的资金，那么这一块的话都是成本，所以他没准这一块算吧算吧就接近30美金就去了。所以整个这一套呢干的并不是特别划算。那你说苹果也不傻，对吧？他为什么干这个事儿？那苹果也没想到川普这个26%的关税一拍脑袋说我给你这个暂缓90天，对吧？这种事儿谁想得到，对吧？这个做这个计划的时候想的是印度有26%的关税啊，那么这个如果逃一逃的话，26%的关税应该是有个70、80美金了啊，那么这个还是划算的，就是我拿飞机去拉这事儿还是划算的。在这个入关之前把它拉进来，对吧？因为是在4月9号之前啊，这600吨 iPhone 入的关啊，那么在这个时候是零关税啊，连那10%都没有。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下的话，苹果呢，反正还是做了一次胜利大逃亡吧。但是这个东西卖不了几天啊，因为美国在2024年销售掉的 iPhone 应该是上亿只了，但是具体的数字我没有查到。就是美国自己并没有披露它到底卖了多少 iPhone， 但是以 iPhone 在全球的这个数量来看，至少应该是比中国多啊，所以应该是在1亿只上下，到底是不是超过1亿只我不确定。那你想，它如果一年卖要1亿只 iPhone 的话，那么它就算有150万台 iPhone， 大概也就够卖2天的。所以这个数字并不是特别多啊。那么川普的政策呢，特点就是朝令夕改啊，这个也许过几天还会有新变化，所以苹果说我先囤点啊，这个意思。后面呢，其实继续从印度进口这个10%关税的 iPhone 呢，算上仓储成本、资金占压成本、加班和这个紧急空运成本的话，这30多美金的税其实还可以了。就是提姆库克前面整这6飞机 iPhone，大概每一台 iPhone 上增加的成本也接近30美金了啊，应该不用那么费劲。他只要尽量不从中国运 iPhone 去美国，就没什么大毛病。中国的 iPhone 呢，可以去美国之外的国家啊，美国以后呢，就只能使用咖喱味的 iPhone 了。就是这个你这个啊，塔主，你赶快看看你的 iPhone 是不是产自印度。然后越南呢，也要开始抓紧生产 iPhone 了。其实越南生产是会更好一些啊，那儿的人也相对来说比较吃苦耐劳，而且离中国更近。对吧？它的整个原来 iPhone 的供应链好多都在深圳嘛，啊，那没准就是坐个火车就可以去越南了，啊，就直接把这东西装起来，就从越南直接向美国发过去就可以了，对吧？那么这个是苹果的一个情况。这90天啊，现在特朗普说了，我要再等90天跟大家好好谈一谈。特朗普能干点啥呢？够他干啥的呢？现在国内普遍的猜测是 WTO 应该会结束了。因为特朗普说了，我已经不再交 WTO 的什么年费什么这些事儿了啊，这个 WTO 已经被中国占领了，这个都是他们说了算。因为咱们现在也在向 WTO 去起诉美国嘛，他说我不理你了，你自己玩你的就不管了啊。那原来呢，这个什么 TPP 这些东西，美国发起，但是他退出了，对吧？特朗普在的时候他退出了。现在这90天呢，很有可能会做一个新的贸易联盟出来，再起个新的别的名字出来，对吧？签署一大堆的贸易协定
啊，再跟每一个国家要回来啊，你们哪儿欺负我了，我得给你要回来啊。比如说今天说墨西哥啊，你这个偷了加州的水了，你得给我弄回来，对吧？然后前面说了啊，英国你收了我这个谷歌呀、Facebook，你收了他们的税了啊，你得给我还回来，对吧？现在他就是一个一个谈，谈完了以后，这90天可能整一个新的贸易联盟。如果90天不够，那再来90天呗，对吧？以川普的这个唾面自干的这个能力，对吧？他又不要脸，那就搞呗，这个没有任何问题。这段时间呢，主动权肯定是在美国手里头。川普如果没有被调查内部交易的话，应该还是可以欢乐的玩耍啊。但是现在美国议会在调查他内幕交易的事情，反正这个也没法说啊，这没见过他这么干的啊。这个上来喊大家买啊，买完了以后蹭蹭蹭涨，对吧？然后头一天人家说啊，川普要暂缓90天，然后辟谣说我不暂缓。第二天说我暂缓90天了啊，人家问他说你这个要脸吗？啊，他说做人要这个什么要灵活，对吧？那个词好像是什么 flexible，对吧？要讲这个前面有堵墙，我可以绕过去，可以钻过去，对吧？这个他还自己很洋洋自得，这个看着别人看着反正觉得也很有趣吧。这个所以我觉得川普还是给我们带来了很多的欢乐吧。那么现在呢，就是一个全球重塑供应链的一个阶段了。小包裹征税啊，这个现在也是要开始了，而且呢，它现在是叫从价计税或者是最低计税，两个里头你自己挑一个最低的，啊，这个要么你就是按照这个商品的价格乘一个百分比去计税去，要不然呢，你就是每一个包裹交多少钱进来啊，大概是这样的一个交法。那么以后呢，可能大量的前置仓就需要去建立起来。那么这个应该是对墨西哥重大的利好啊，因为这种东西你放到美国去，肯定是很贵的。你把它搁到墨西哥，然后谁需要买什么东西了，就可以从墨西哥把它拉出来，直接向美国寄这个小包裹，这多省事儿，对吧？这个寄着还便宜啊，而且还免税，因为现在这个小包裹征税只对中国大陆和中国香港进行征税，其他地方都没有。你到澳门去再寄，它都是免税的，对吧？这个也是一个很有意思的事情。那么供应链的重组呢，只需要给改变税号这部分，就可以重新确认原产地了。所以呢，这块大家就有很多的东西可以去做了。你比如说，我这是一块 iPhone 的电池啊，这个 iPhone 电池的话，应该是值个几十美金啊。那么这个东西我只要从这个叫做什么，从深圳生产出来以后啊，他们其实不在深圳，应该是在东莞。啊，立讯在不是立讯，就是这个广东德赛嘛，在东莞，然后从那儿生产出来以后送到越南去。原来进去的时候的税号呢，比如说是叫配件，然后呢到那儿以后把这个税号改成电池啊，这个就可以被认定是在越南生产的啊，那它这个东西就只需要交10%的基本关税，搞定啊，就可以装到手机里边去啊，送去这个美国销售去了，这不是挺好的一个事情吗？没有任何问题。对吧？很多的类似这种商品就可以通过这种方式去做了。那么在中国的呢，你说我要在中国生产怎么办？那很简单，你弄进来以后税号别变呗，对吧？甭管我做了多么大的改动，你还是叫原来叫电池，现在还叫电池，就没什么毛病，对吧？它就算是日本电池，算是韩国电池就可以接着跑。啊，这块呢肯定还是大家要调整一下，因为呢到目前为止关税其实也没有到最终结果，对吧？这个很多的供应链的人啊，包括做外贸的人，现在都在看，说你最后到底要变成啥样？我跟着你这变，我哪变得过来啊？对吧？你还是得等川普你有一个准信了以后啊，才能再跟着再去变。那么供应链呢，肯定它的改变不是一蹴而就的，制造业回流美国这件事呢，真的不是特别现实啊。但是现在呢，肯定会有一些开始，他们会流向越南、印度、墨西哥、土耳其，会流向这样的国家啊，但是呢，不会流向美国。中国空闲下来的这些生产力也会去寻找新的出路。中国新生产出来的东西，应该还会给世界带来很多新的惊喜。就是你不可能说，哎，这些人都走了以后，有一些中层管理干部跑到其他国家去指导人生产去了，那你国内的这些工厂怎么办？还是会去生产别的东西啊？这个要去慢慢做转型，但是这个过程可能会比较痛苦。果链的外迁呢，总会有更大胆的美国小公司跑来中国生产一些新东西，对吧？苹果肯定是被盯得很紧的
但是很多的小公司就可以来做啊。任何的创新只要销售了，都会被中国企业快速复制的。因为中国的这些小企业，他们会每天盯着亚马逊，盯着所有的这些海外的商业平台啊，谁做了什么东西出来，我们就会快速的复制出来，然后四处去销售。美国人不要，人欧洲人要，这个没有任何问题啊。中国也会创造出一些有趣的小玩具出来。至于创造出来以后，这个东西算是中国生产的还是在越南生产的，那是以后的事情了。一带一路的国家呢，会被中国制造能力溢出和覆盖。美国以及世界上的其他国家很难逃脱中国制造啊，就是你们可能拿到的东西是越南制造，是马来西亚制造，是印尼制造，还是其他地方制造，但是后面应该还都是中国人啊。中国最后也会达成协议的啊，这个不可能说最后就145就搁这儿了啊。这个我们的报复呢，到现在算是给美国加征了125%关税了，加到这儿了。但是我们也说了啊，就是我就到这儿了啊，这个美国商品在中国已经没有任何竞争力了，对吧？这个你以后再怎么给我加，我都不跟了啊，我就到这儿了。这个话我们已经说清楚了。那么后面就看大家怎么再坐下来谈了啊。其实中国一方面呢很强硬的在那儿加关税，另外一方面该干的事情我们也干了。我们做什么了呢？买东西啊，对吧？以前的每一次中美贸易战都是怎么结束的？大家还有没有印象？对吧？当时都是靠买波音飞机来结束的，就是每一次中国代表团跑到美国去，就干一件事，买波音飞机，买一堆这个我们需要的各种东西回来。那么3月28日，中银航空租赁有限公司购买了50架波音737-8飞机，花了60亿美金。对吧？这个是一个非常划时代的案例啊，因为第一个3月28号买的，那么这个它就不会受到中国的125%关税的这个影响啊。我们还算是在这个4月2号之前签的协议啊，因为原来我们讲的是4月10号给人家嘛，我们4月10号之前签的协议啊，所以这块是不用交税的。然后我们有多长时间没有在波音买飞机了呢？原来每年都买啊，一直都是买，包括这个董王说，哎，你们要买我东西，然后行，我去找波音下单子去。因为中国这么大的国家，也是有很大的这个航空机队，这个航空机队那个飞机它是有寿命的，飞一段时间啊，它是要退役，你就要去买新飞机来给替换上。咱们呢是从2018年年底，波音737 MAX 发生了2次坠机以后就停止购买了啊，在那以后没下过新单子，而且呢。在那以后，以前我就算买了的单子，我不许交付啊，你不能把这个飞机交给我。一直到什么时候呢？一直到2023年的12月21号，波音才开始向中国吉祥航空公司交付了一架787-9客机。这是4年以来波音首次向中国航空公司交付商用客机，整个这4年就没有交付任何机器过来。到2024年一整年的波音是向中国交付了100架飞机。因为我们这些订单都是早下过的啊，人家要去更新机队，但是在这个5年里头，咱们就没有下过新订单啊。这个到今年3月份，这边川普也是说我要给你加关税，我要怎么样，我们又赶快跑过去下订单去了啊，60亿美金的订单下去了。就是每一次中美贸易战都是就是大头都是波音飞机啊，他们都会有很好的收益。这些我们淘汰下来的飞机呢，就是周边的小国家会买过去用啊。另外就是很多快递公司会买去做货机。这个像这个苹果从印度拉飞机那100吨的货机，可能就是我们淘汰的，或者是美国淘汰的这种大的客机，淘汰下来以后当货机去使用了。当然还有一部分呢，我们会把它开回美国去拆啊。中国是没有拆飞机这个产业的，只有美国有。因为在美国一架飞机你把它拆开了以后，很多东西都是有配套产业链可以卖钱的你要在中国把这飞机拆了就拆了啊，就全面废品了。所以这种飞机都是要开回美国去拆的。另外一个，英伟达 H20 的芯片又可以继续卖给中国了，原来一直说要限制嘛，现在说不限制了啊，我们接着往中国卖 H20 芯片。这个后面也是可以做出很多订单来的，对吧？所以呢，中国只要买就可以了。特朗普要的东西其实也没有那么复杂，对于内部的话，搞定美联储要降息，到目前为止看来好像是特朗普怂了啊，美联储还是要更硬一些。
外部呢，就是让大家买美国东西啊，他也没惦记说我要欺负谁，要怎么样啊。另外就是耍个威风啊，我看一下服从性怎么样啊，我是不是老大，大家干这么个事儿啊。这几件事做完了以后，这个生意还是要继续做下去。他真的跟每一个国家加一个20%几、30%几、40%几的关税，这日子是没法过的。他自己也明白这个事情，包括跟中国在内，你搁一个我们145%、125%这个关税，这日子也是没法过的。现在特朗普说我也惦记再重新达成协议，但最后呢，就大家双方是要有面子，对吧？那么在这个面子上，比如说中国关税这个协议的获得肯定就是稍微曲折一些啊，或者没准他们整了一个什么样的这个组织，然后我们算是一个观察员或者什么的，反正就稍微难看一点呗。我们中国继续买，到美国接着你让我买什么我就买，对吧？我再买一堆。然后呢，川普也有个台阶对吧？中国确实买东西了啊，我们把这个关税调整一下，以观后效啊，这个话他还是可以说的嘛。当然，中国呢也可以宣布胜利啊，我们也赢了。你看，我给他加了125%的关税，川普不也怂了吗？对吧？也说要跟我去达成交易，这个没问题啊。这个双方把这个面子蹭足了就完事儿了。后面呢是不确定性会继续的增加，中国人呢总会找到生路的，这个不用那么担心。现在的关税还没有确定下来，很多外贸商家呢也都在观望，等确定下来以后呢再去调整布局。你现在调来调去，没有什么结果。你像苹果空运了半天这个事儿，其实并不算正面案例啊。它这个空运600吨 iPhone 这个事情，最后应该未必是划算的。而且中国人向来是可以找到办法的，对吧？我们就是在各种的艰难困苦中不断的幸存下来的这帮人就是我们，所以并不需要那么担心了。好啊，这就是我们今天的故事。看看大家在聊什么啊？这今天就准备了一个故事啊，因为实在是不想跟大家讲太多了。好，从这里开始啊，点个赞啊，准备送娃上学去了，回来2倍追啊，不用回来，可能已经结束了。啊，看到周三图评了，奇怪啊，这个没什么。iPhone 芯片用的美国晶片厂的比例不高吧？应该影响中国不大啊，影响美国比较大。iPhone 是这样的，就是iPhone 前面的，比如说高通的芯片和一些博通的芯片，就是这些小的芯片，好多是在美国的芯片厂做的。但是它里头真正的那个 CPU 是在台积电做的，在台湾做的啊。大国人买小米也会涨价了，这个什么意思？这个应该不会啊，应该不会，因为呢，小米里头用的高通芯片是 CPU 啊，那个东西应该是台积电在台湾做的，我们不会把它认定为美国商品啊，这个不用担心。而且现在大家的征税呢，其实针对的都是什么呢？针对的都是这个硬件啊，这个专利费目前为止都没有算进去。其实美国人老说，哎，我这个吃亏了啊，这个我们这个有这么多顺差，有这么多逆差这个事儿，你如果算上专利费的话，其实美国人是赚的，就是只是硬件都是让别人给做的，但是设计好的都是美国人挣的钱，对吧？另外还有一点是什么？就是最近有人在算这个账，说美国到底是不是第一大甲方啊？原来都说美国是第一大甲方，全世界大部分的东西呢都被美国人买走了，所以美国有这个实力去跟大家喊话。这块呢也是要分软件硬件，或者说实体物品和这个IP 啊或者服务类的这些商品啊。这个如果只算硬件的东西，或者只算这个实体物品的话，美国真不是世界第一大消费国啊，那是中国是世界第一大消费国，中国是世界第一大进口国啊。这个，但是你如果算上这些软件跟服务和 IP 这些东西的话，美国是第一啊，它是这样来计算的。站在窗台，打开窗户，已经感觉到风越来越强烈了，那我就不开窗户了。晚上好啊，又可以看一会儿直播了啊，欢迎。
这次关税就像老师把班上学习差的学生们拉出来罚站，最后其他学生都写了保证书做好了，最后只留下天朝一个单独罚站。哎呀，这个他有些人他就觉得自己不是学生了，对吧？他就一定要你要先尊重我，然后才可以继续谈。这个讲到这儿呢，想起来前2天看了一个视频，特别有意思啊。说有一个中国的博主跑去越南，然后呢就问越南人说：“你们东南亚怎么怎么样？东南亚怎么怎么样？”然后越南人很生气，说：“我们不是东南亚。”说：“你不是东南亚，那你是哪儿呢？”然后他们就很着急，很生气。他说：“我们说你们中国为什么就不可以承认我们呢？”后来我说：“怎么承认你呢？对吧？你想让中国怎么承认？对吧？”他一直觉得说，越南发展到最后就是1亿人口，能够达到中国一个中等偏上省份的整个的 GDP 和发达程度就挺好了。他说这就是我们发展的目标。但是呢，中国必须要尊重我啊，要对我们这个平等对待。其实对于越南来说呢，它的目标应该是发展成像韩国、日本那样的国家，对吧？它也是亚洲一个很重要的国家啊，自己过自己的日子没有任何问题。但是目前呢，他还不敢啊。他说我只需要发展到中国的一个发达省份的程度就可以了，而且中国你要尊重我。其实中国现在跟美国玩的也是这样的一个事情，就是呢，我也应该可以上桌了啊，你也应该尊重我。如果你不尊重我的话，我还是要怎么说呢？就是要反制一下，还是要倔强一下吧，要搞一下这些事情。库克有办法把 iPhone 搞到豁免清单里面。其实现在呢，这个事情都很难说啊，这个到底会变成什么样都不好说，因为川普的政策也是每天变来变去的。我相信最后跟中国也还是会谈出一个结果来，甭管谈成什么样吧，最终会有一个结果啊，可能比10%会多一些，但是呢，也绝对不会是145%。要按流片地来算，不能按品牌是否美国啊，它是这样的。你比如说 iPhone 的这个 A18芯片，它呢，比如设计的费用一片假设是，比如说$300啊，假设是这样的。然后呢，流片的成本呢是一片是$100。那么它只需要把这$100的这部分啊，从台湾拿出来啊，这个算台湾产地的，然后送到中国，在中国组装了以后，原产地就变成中国，对吧？然后它设计这个芯片的$300呢，实际上一直在 iPhone 手里，就压根儿就一直在苹果手里，压根儿就没有流动过啊，它是这么玩的。没得玩了啊，这有的玩，这不用太担心。BOM 啊，这个 Bill of Material 物料清单，好吧，我就天天说 BOM，不，我还真不知道这个英文是什么。感谢啊，这个要感谢给我们教英语了。Costco 鸡蛋价格回落，我囤了42个，摆在冰箱里，感觉我是世界上最富有的人。鸡蛋不至于吧？这个，哎，我给我看一下你们的小票上有没有写这个关税，对吧？因为我看有美国博主给我写，就是他们买东西的小票上是价格、税收和关税，关税是在税收之外的另外一栏啊，这个是我比较关心的。保税区是大国的保税区，和美国关税没有啥关系啊，否则大国里面，洗保税区啊，它是这样的，保税区呢，它是为什么有这种东西？你比如说，我从美国买了一个芯片进来，然后如果你是不在保税区里面，等于中国就要征税了啊，就是你一个芯片进来，我就要收125%的税了。生产完了以后呢，我再把它卖到其他国家去，等于我这个税就算收过了。但你如果在保税区里呢，就是我从美国买了芯片进来，我是不需要交税的啊。那么等于他在从保税区离开的时候呢，虽然确实是在中国生产的，原产地也是中国，但是呢，他就不会说我进出这么收税，他就不会干这个事儿。而且对于美国的这个税务认定来说，我今儿也是查了一堆资料啊，就是他们讲的是说这个你只要税号不变啊，或者说你只做了很小的加工和改变的话，
我依然认你原来的那个原产国，你在中国大陆的保税区里头经过加工生产以后，这个你还算是日本产品或者韩国产品啊，还会有这样的这个效果。半导体不是免税，是关税，还没出台啊，反正至少现在是豁免了吧。鸡蛋就回落了那么几美刀就能世界最富有，那我等下去买鸡蛋啊，可以冰，可是冰箱的鸡蛋格一直都是满的，看来要再买个冰箱，哎，也不至于，鸡蛋这种东西应该放不太住的，你们还是吃多少买多少吧。主妇简单的快乐，你不懂，是的，那是大厨。来了点赞，欢迎啊！他说你不懂家厨的简单快乐啊，我炒鸡蛋是对标餐厅的价格，于是一直觉得便宜不贵啊，是。其实很多人讲这样的一个话，就是说，美国加关税以后，对于这个商品其实不会有特别大影响。为什么呢？因为中国的商品价格跟美国差非常多。但是这种呢，对于像Timo 或者是申印这些厂就很麻烦，因为它就是打这个价格差的。但是你比如说像美国的其他服装厂，它就没有这种问题啊？为什么？它在中国可以买一个这个10块钱人民币的东西，然后回到美国以后卖，比如说20美金、30美金，它可以这么来去做这个事情。所以就算是你把那10块钱人民币的这个基础成本给它乘了个145%，对于他来说依然在承受范围之内啊，他是可以这么来去干的。好多半成品零件都是空运到富士康组装厂的，是的，就很多的这个，叫什么呢？很多的，富士康都是在空港免税区啊，它都是这样的一种地方。而且它那个零件因为很小，价值很高，你就可以干这个事儿。iPhone 你看包装盒那个密度实在是，就是价值密度实在是不太划算。苹果手机运输都是飞机运输的，苹果是香港国泰航空的大客户。但我觉得像它这种大型备货的话，未必是走这种东西吧。如果它能够比较稳定的走的话，走船还是肯定更便宜一些。国泰航空确实是整个东南亚加上中东最大的货运航空公司。因为我原来投过这种物流公司，对，去查了中国产的，哎呀，你看来是买到了最后一部中国产的手机，再往后在美国应该就看不到中国产手机了啊。这个印度产的手机据说质量贼拉的好，啊，还有传言说这个大肠杆菌超标啊，有人拿着手机拉肚子啊，当然这个我觉得是谣言啊，这个咱们就当谣言听就好了。紧急抢运，苹果是大国自媒体那个流量段子，不能用供应链实现来推销。这个，我觉得呢，事情肯定是这么样一个事情是发生了的。然后这个段子应该是从印度流出来的啊，印度也要说一下我这个很厉害啊，我们可以产高端苹果 iPhone 了啊，这个肯定是要去说一下。只是呢，这个算这个数啊，这个600吨苹果其实没多少，就是不够美国人卖几天的。8岁懂王啊，什么意思？在墨西哥干准仓运啊，干准运仓，是的，这个现在肯定是很多中国人跑去干这个事儿了啊，这个没有任何问题。去墨西哥，然后用无人机低空运进去，一趟就能装上几百台手机，不用啊，你费这劲干嘛？你从墨西哥过去是免税的，他那个小包裹免税，800美金以下都免税，对吧？这个是没有什么问题的。就干合法转运就 OK 了，对啊，你没必要去搞这个，吊装，你吊装还是吊鸡蛋吧。仔细查了一下，我昨天在美国买到的 iPhone 是河南产的，河南富士康的 iPhone 应该是质量最好的啊，没有任何问题。不用走私，是的，用不着啊。美国应该还有不少库存，不会太多啊，因为库克就是库存管理大师，他要太多了的话，那库克的名声不是砸了吗？墨西哥转运仓，你是说段子还是玩真金白银？这个你自己去看看，
申印和 Timo 的这个财报啊，你就知道是段子还是真金白银了啊。而且包括像 TikTok 啊什么，现在都在准备去做，但是他们也会在美国做一些转运仓，就是叫前置仓吧，都会去做。墨西哥是说了，说我要去严厉打击中国货，然后要给中国货加20%关税。越南也在说这个事儿，但是这种事儿呢，政客说的话，你太认真干嘛？对吧？你认真你就输了。等库存打光了就该涨价了，其实涨不了多少，你从那个印度拉过去不会太贵的。干脆搞芬太尼，哎，这个芬太尼到底是啥东西，真是搞不懂。说段子，你看我有钱投吗？我是啊。这个美国仓库，但我不知道美国仓储成本啊。美国我总觉得地大物博，就是大片空地、大片荒地，在这个地方干仓库，应该搞上这种自动化仓库的话，不是那么费劲。只能说能走快走，不能不留遗憾。哎呀，这个难呐，穷啊，这个事儿。关税一生效就直接涨，为啥库存卖完才涨？这个它要是这样，就是你关税到什么时候能够有结果，其实不一定，因为到目前为止还是在中间波动的一个状态下，对吧？它跟其他这个75个国家也没谈明白，跟中国还没开始谈，对吧？最后你肯定还是要有一个最终态，对吧？最终态可能就是10%，因为原来是没有这部分关税的。那么现在我跟你说啊，这个加了多少，那个加了多少，然后最后都改成10%了，大家好像也就认了，还感恩戴德的，对吧？这个玩意儿就是说上来说我要拆你墙啊，把你家房子拆了，说不行啊，你怎么可以拆我房子呢？你太不人道了。那我给你开个窗户行吧？哎呀，你实在是大善人啊！你看你给我房子上开一窗户，川普这个实际上已经玩成功了。海外代购应该不用交税吧？这个还是要看你带多少，你带太多肯定是不行的。而且你去墨西哥带呗，这个你要真跑中国来带，你看那飞机票很贵的。这个想法好像对哦，其实没有了，就是这些品牌商呢，也还是希望能够，相对比较稳定的价格啊。涨太快，老美受不了。这个关键是现在就等于直接脱钩了，最后看还是怎么能够继续干下去。目前 iPhone 有涨价吗？应该还没吧？人家老范已经在说贴税号的段子了。哪里有啥墨西哥猫腻油水啊？这个墨西哥的事情你可以不信啊，这个没有任何问题，你只能说比较年轻，比较幼稚。我买苹果的所有产品在苹果官网打9折啊，是。苹果信用卡好像也打折。空客不争气，空客是稍微差一点。买 F35这个川普卖吗？不卖，但这个中国每次去就是波音是买的最多，就是每一次上来就是我们买了好多波音，啊，这个量还是很大的啊。墨西哥转运是小包裹，对，它走小包裹是没有什么问题的。而且现在中国大量的车厂是跟着特斯拉一起去的，就是其实现在我们讲的中国制造，很多东西是跟着苹果来的，就是没有苹果就没有中国制造，就没有果链。对吧？没有特斯拉就没有整个的中国电动车的产业。那么特斯拉说我现在想去墨西哥建工厂，那你们跟不跟着来呗？然后马斯克一招呼，大家就去了嘛，对吧？所以很多事情呢，这个卡尔加属，你老觉得是到墨西哥怎么样就好可笑，这个不可笑，这个马斯克不觉得可笑，对吧？那就去呗。这个就是原来的价格，我反正也该换了啊，但一直没下手。关税推了我一把啊，主要是为了那个 AI 的功能和这个 Special Video 啊，Special Video 是什么？目前还没好好玩耍，好吧？就转发快递，转发快递还是很贵的啊。因为它原来从国内发货呢是有很多的原因的啊。这个第一个是拼多多这帮人他也不做资金占压，对吧？等于是你是工厂啊，这个货还是你的，在这个过程中我并没有花钱把它买下来，
这个货并没有发生转移。那等到开始有人卖的时候呢，他再让你的工厂去直接发货啊，或者说你在他的这个拼多多的国内仓里头稍微备那么一点点，然后他再开始去流转。实际上大家都在压手里面这个库存的量，你一旦弄到墨西哥去存的话，它那个存的量就很大，而且这个等于中间还是有很大的这种叫什么呢？就是这种损耗啊、运费啊，人家一旦说哎卖不掉了怎么办？对吧？你是运回国内啊，还是就地把它处理掉啊？它都会有一些新的生意会去后续衍生出来吧。我记得我以前有一个项目是什么呢？就是在美国买这个亚马逊退货，啊，就是你们退到亚马逊的货，这些货是不会回到中国来的啊，他们会把这些货直接按照重量称完了以后拍卖掉啊，卖完了以后送到墨西哥、阿根廷，反正应该阿根廷不至于啊，墨西哥、智利，反正就是南美这些国家直接处理掉啊，他们是这么来去处理这些旧货的，所以后面可能会配套这些东西是可以把墨西哥的仓储成本达到一个新的平衡吧，但肯定比在国内贵啊，这个是没有什么好说的。如果去 PX 买可以全美免消费税，再用价格匹配苹果官网 PX 又给打9折。PX 是什么？我买苹果都是捆绑手机流量包啊，手机没多少钱啊，是。哎，但是这个现在国内不是特别流行这种玩法，就是以前我早期的几个苹果是在国内靠流量包买的，现在好像基本上不流行了。我从不捆绑，因为旅行需要。哎，捆绑了不能旅行吗？什么意思？捆绑了不能插别人的那个电话卡吗？这个我没想到啊。买飞机一直是平衡贸易逆差的手段，是啊，所以我们现在就接着去买呗。这个飞机不一定买啊，很多都是租啊。这个是这样，就是你看刚才我讲到的这个公司啊，不是中国国航，不是南航，不是东航，现在买飞机这个公司叫中银航空租赁，它是中国银行下边的一个子公司，它就买完飞机以后租给这些这个航空公司的啊，它是这样来去运作的。我捆绑包啊，短期国际旅行就买流量包啊，这样的。哎，它这种捆绑了以后就不能插，比如说我到中国，我去插一个中国联通、中国移动的卡，它不允许吗？美股还得跌啊，这个我觉得是这样，就是等什么时候川普再买好了这个看场期权以后，然后喊大家买啊，然后呢，到过个1-2个小时就宣布说，哎，我跟中国人谈好了，对吧？这个事儿是有可能的啊。这个以上一次搞这个事情，呃，我觉得一般人说，哎，头一天刚批完谣，说我不会给你暂缓，第二天就直接宣布暂缓，这个也只有川普能干得出来啊！我的脸皮反正是没有那么厚。捆绑 AT&T 啊，有全球漫游，但是你 AT&T 漫游是不是贵啊？但我印象里好像 AT&T 还是 T-Mobile 有一个套餐是，就是到其他地方是不需要单独交费的，好像就是它的套餐里是直接带的。因为我以前有一些同事是拿的那种套餐。省那点钱啊，跟我量化赚的钱来说不值一提，压根儿都看不上。啊，等你过2天量化亏钱的时候，你再看看。也是 AT&T，AT&T 是不是美国信号最好的一个运营商？因为我以前去美国就是 T-Mobile 总觉得这个没有那么好使啊，这个 AT&T 就会好很多。越南已经提出买125架波音，美国不为所动。哎，这个越南再接着买卖，而且越南是这样，就它的机队没有那么大，对吧？它整个替换需求不是很高，而且越南原来好多都是买中国淘汰机。中国呢，第一个是需求量很大，第二个呢是中国还有一个东西叫 C919，对吧？你要么就是说你卖发动机给我，现在 C919其实整个下线的速度很慢，因为它发动机是美国人造的，对吧？如果你发动机买不回来的话，那你就干脆去买飞机算了，对吧？现在这个 C919好像在越南啊什么的也都开始有订单了。上面的人啊都在聊什么？打折手机啊？没有，在聊天了。买 F35，买 F22，买 C5，这种东西越南买我估计他也不会买。
中国买它就更不会卖了啊。最近大西洋杂志在提啊，川普第3任期记者问他：“你有计划吗？”他说：“我没有计划连任，但是，我有办法，好吧？”这个川普的事情就别太当真啊，他不一定整成什么幺蛾子出来。把李黄瓜叫来调停一下，李黄瓜是谁？这个其实老范还是有点在以前的逻辑里面看问题，这是一定的呀。川普现在真的是有点不按套路出牌，是的。哎呀，这个大家其实都只能是用过去的这个思路和经验去判断嘛，这个没有什么办法。AT&T 刷屏了，是大家都是 AT&T 哈，买了 F-35以后打仗突然都掉下来，这个也不至于吧。买波音就不掉了啊，这个，波音就别想了。其实 F-35替代军务的话，那么军队都要被控制了啊！真买 F-35替代军务的话，这个 F-35的最大问题不是替代的问题啊，也不是控制的问题，这个东西最大的问题是贵，太贵，对吧？现在中国走到哪儿都在跟人炫耀什么呢？比如说我们的什么055大驱啊什么的，对吧？我们造一条的这玩意儿的钱是美国人的可能多少分之一啊，可能几十分之一。然后呢，还是10000吨的驱逐舰啊，各种东西还都挺齐整的，就直接上了。我们现在在天天跟人家这个炫耀这个，还有一个什么东西，天天出去跟人吹牛是，就是中国有一个海军里头有一条这个或者有一个型号吧，是这种侦察舰还是这种观测舰，我忘了。就是只要人家那儿有这个军事演习啊，有什么事儿呢，他就开到旁边看去啊，军事观察一下。然后呢，它的这个信号还特别强啊，算法还特别好。人家各种的这个通讯，他经常还在里头插进去聊两句，然后给人放个各种的那个什么喜羊羊、灰太狼的歌啥的，这个反正也是在中国传成一个段子了啊。看来日版和这个港版和日版的 iPhone 会最便宜，是的，因为他们可以用中国的这个什么啊，可以用中国免税区里头生产的 iPhone 直接在香港跟日本去卖啊，中国也不会争这个125%，美国也争不到145%啊，所以这一块应该是真正的免税港啊，至少香港是吧？老范以前也不逻辑啊，认真逻辑你就输了。哎，这个是的，我从来不标榜自己多逻辑。这个美国服务贸易才是大头，是的啊，美国最大的是服务贸易。加州自治就可以解决关税问题，但如果加州真的自治了，川普会打他吗？这个我就比较好奇了啊，因为南北战争就是一帮人号称要自治，然后就开打了。别说 iPhone 了，美国人工作3天就能买台笔记本电脑，没在人家那里生活过的，是体会不到人家的购买了。这个笔记本电脑，我想想，美国人一天的薪水，也还好吧，你买的应该也不是最贵的。我所有朋友和同事都把川普骂疯了，骂死了啊！这个看国内视频，感觉国内的是饿死都要支持国家啊！如果2个国家硬扛，川普应该会先怂。我觉得咱们每一个人看到的信息都很片面啊，这个还是要承认的，对吧？你比如说我看到的信息里头，可能就是这个夸川普的稍微多一点点啊，然后这个是推荐算法给我做的信息茧房。至于国内呢，我也看到了很多的不太开心的声音啊，这个都有。大部分美国人全款买新的 iPhone 手机也是很吃力的事情。没有啊，人家都说了，干3天买一笔记本电脑呢，这个凭什么全款买 iPhone 就吃力了？这不是分分钟就买到吗？短时间中美领导人见不了啊，川普提名的美国驻中国大使中方不接啊，这个为目前由临时代办负责。什么时候川普提名的
这个叫什么博涉北京通过了，两边才能开始谈啊。这个其实是这样啊，就是中国到底有没有谈成什么样，咱们也不会说。但是呢，该下单买东西咱们还是会去的。对于川普来说，他就是最后需要一台阶买，说你看中国人买我东西了，买的还挺多的啊，我挺那个这个洗心革面啊，这个孺子可教啊，咱们稍微的给他减轻一点啊，以观后效。这个川普这种话，我相信他是说得出来的，对吧？他又不要这个面子。美国国债最近几天账面亏损了30多万美元，但是还是支持川普总统对中国加关税的。加关税就是个表面的现象嘛，它是个手段，不是目的了。很吃力，有几种不同的吃力，例如手机与收入相比太贵啊，例如各种花费太多，例如买船买猎枪，然后还要买手机。船肯定是很贵的，我估计美国人买船也不是那么容易的。但是猎枪我觉得真的不贵吧，因为我在美国超市里头好像看到过这东西。哎，不对，我在超市里头看到的就是那种运动商品店里头看到那个东西是真猎枪吗？我可能是气枪啊，这个我应该没有去过枪店，就是我在美国的时候没去过枪店。手机涨价不可怕，生活必需品涨价会出问题的。其实现在美国人用的生活必需品里头，大部分都不是中国生产的。就是中国输美贸易在这一块很多都已经到东南亚去转了一圈了啊，就是先从中国去越南，去这个老挝，去泰国、印尼、马来西亚转完了以后再去美国，对吧？所以中国现在第一大出口目的地是东盟国家，然后呢，他们再把这些东西送到美国去，对吧？美国觉得很开心啊，又有中间商多挣了一段差价，这个也没有任何问题了。我认识的人看到 401K 跌的惨样，把川普骂死了，这个都算信息茧房吧。这个标题是叫我去香港囤货吗？你能囤几个？你带仨 iPhone 你都进不了关啊。没有结果的结果也是结果，哎，我相信会有结果的，不用太担心。生活用品涨价是肯定的，对啊，所以我就一直希望你们谁去找一个小票给我，对，说这个真的是上头有一项叫关税的税项，没准把东南小岛花钱买回来，这个没那么容易啊。老美一天天瞎买的东西太多了，只有瞎买的东西才能刺激经济啊。这个光盘行动是一个对经济或者对消费主义极大的伤害。中国可以买美国石油天然气，比如签个10年8年，金额几千亿，很正常。当然还有农产品，后面肯定还是会谈成的。对，我相信后边会谈成的。这个中国是世界上最大的石油天然气进口国，对，买了非常多这种东西回来。你世界工厂不是白干的，对吧？你还是需要这个石油天然气去做燃料也好，做化工原料也好。你还是有需求的嘛。那么美国人愿意开采，那咱就去买呗，它只要价格合适，这没什么问题。只是咱从俄罗斯买更近一点而已啊。今天 PX 苹果产品打折促销，笔记本便宜了300刀啊，好吧。国内现在也在拼命的打折啊。抢菜不至于啊，这个2天还是比较好混过去的。其实物价不太会涨太快，但是美国人工费会减缓增长，消费能力会下降，这个我觉得还是要慢慢看。我们这种生产能力、产能溢出到任何一个国家，这个国家所在的产业都会受到致命冲击。也就意味着长远来看，任何一个国家都要防范这一点。这种局面，大国如何化解？其实我觉得化解的方式还是像欧盟那样化解是比较好的啊。我给你定一个工资红线啊，你低于这个工资红线的这个产品我不买了，这个还是一个比较好玩的方式。像美国就是我不管你的工资多少，我不管你怎么卷，我把税收了，对吧？然后你的产品到我这儿跟其他国家产品一样贵也行。你住在美国还是中国？对，这个还是要问一问啊。实在不明白，难道不应该尊重中国吗？我觉得是这样啊，就是你对于欧盟来说，它就怎么样了呢？对吧？人家不也冲上去说，
哎，咱们谈谈呗，对吧？这有什么问题吗？对吧？到中国来说不行，你先要尊重我，然后我再跟你谈，对吧？就像是咱们走在大街上，有些人你可以，你好，咱们聊个天儿，或者说我给你问个路，行不行？另外一些人，你走到他面前往那儿一站，他先上来说你瞅啥？啊，这个你是不是想打架？对吧？这个你更愿意跟什么样的人打交道？石油天然气估计大国没份额了，日本、韩国、台湾在买，欧盟也在买，但是美国现在不是也还要求很多其他国家在接着买吗？包括越南，他还希望他买呢。我不知道美国到底产多少的东西啊，这个，或者说美国产的这个量到底是已经大到这个卖不光了，还是一个什么状态啊？这个我没有做过这个具体研究。中国原来是买美国的一些油品，但是呢，好像是成品油啊，这就是咱们不是去买原油的。我印象里是这样，就美国的成品油其实价格并不贵，中国是这个中国我记得是这样，就是所有的开采油的企业都是盈利的，好像是，还然后炼油的企业是亏损的，还是怎么样？我忘了是哪边，反正有一边是挣钱，有一边亏钱的。所以中国原来经常是走私各种成品油，就是咱们走私成品油进来以后是巨赚钱，因为那个成品油的那个就是各种税费是加在里面的嘛，就是油价里面。所以中国人是以前很多人都是偷偷走私这个东西。美国人工作3天就能买台笔记本，没在人家那里上，这么又来一遍？小票显示关税也是大国流量段子，好吧？所以我就想让你们核实嘛，这个我不知道啊，对吧？也是一位美国博主，号称在美国啊，一个女的，然后家里有好多枪，然后经常拿出来打枪的那个博主，她拿了一个小票出来展示，说你看这个小票啊，中间有一项是这个关税是多少多少钱啊，这个，所以我向你们核实这个事儿嘛。美国人很多，不能一竿子打死，也不用崇拜，他们也有超级惨的3天买个电脑，还是少数人啊，这个不知道了啊。你说的不对，美国普通人一天能挣到$200，的就不错了啊，3天$600，$600就能买的笔记本电脑，呃，也就是能记点笔记。这个$600，6、7，这个4200，其实就比较差一点的还可以有吧。对啊，这个你像它 iPhone 都是$1000多嘛，全世界都知道 WTO 已经瘫痪了啊，后 WTO 时代，肯定要来啊。最近看到联合早报一篇岳建勇中国入世谈判忍辱负重背后的战略误判评论文章，批评了中国当初入世谈判的过度牺牲，推荐大家可以去看看。哎呀，我觉得，牺牲了，前面你签了就该认，你不能说我前头牺牲了，后边我不认啊，这个事儿是不对的。鸡蛋澳洲这儿缺了很久了啊，澳洲还能缺鸡蛋？这么大一个农业国，超市上午一开门，要不了1、2个小时就没有了。开市客，一个人限购一盒，但是大家，还是出来后又回去再拿一盒，超市也没有管，好吧？这个我没想到，澳洲这样的农业国那是。腾讯元宝回复：2004年 iPhone 手机销量，中国是4290万部，美国是4500到5000万。美国应该是比中国多，但是到底有多少？因为我现在没有找到确定的答案。而腾讯元宝，因为里头是用 DeepSeek，它搜索的数据呢，不是很准确啊。因为我今天为了确认美国到底卖了多少 iPhone，我是Gemini 2.5 Pro，然后 Grok3，然后豆包，然后这个反正我是搜了3、4个 AI，最后也没有找到特别合适的这个数据来去验证。然后$600的笔记本电脑一般啊，这个我们不再研究这个事儿了。院子里能养鸡吗？我估计应该不行啊，因为他们的鸡还是需要进行什么各种防治啊，什么就是防疫啊，还是要搞这个事儿的。3天买的电脑是得看买啥的电脑。是的，你还可以买二手的嘛。我跟大家讲一个故事，2年前俄乌战争的时候，有一次油价上涨，2天之后牛奶就涨价，
平时是$6，立马涨到了$8。你油价上涨，应该所有东西都要上涨嘛，因为你运费涨了嘛。关税一加，西烟村哀鸿一片。是的，就是大家都跑出去这个什么了嘛，跑出去做这个就是供应链外移了嘛。所以现在中国政府还在跟深印说，你们不要跑，要好好在这儿做，我们会支持你的，对吧？这个就没法整了。Made in India，那是相当带感。哎呀，也不要这么想吧，我们印度的 iPhone 是可以用的，对吧？苹果的质检都过了，不用太担心。我们不能这个就是前面讲印度手机质量不好都是笑话，大家听着乐就行了。对，你看这就有人说$600的不错了，对。因为拉牛奶的这个罐装卡车的成本上涨了，是的，只要油价上涨就会上涨，这是必然的。一首吴青峰版的起风了送给大家啊，这是什么没听过啊？今天终于逃离美国了，在池袋赶上直播啊！池袋是满街都是中国人吗？一边吃和牛一边看直播啊，非常带感。全球所有公司采用不论是终端货物或者是中间加工产品的 just-in-time 模式。这是讲的哪段没太看懂啊 ？ATT 说的对啊，我脑子里想的是电脑是$1200起跳的。对啊，我们都是用苹果电脑的人，而且是要用 MacBook Pro 的。台湾的笔电是3万台币。这个是3万台币是多少钱啊？3万台币应该是除4吧，也就是9000多人民币，其实已经还不错了嘛。2万台币的是常用的啊，还好了，还好了。就基本上在国内我印象里就是1万人民币以上的笔记本就是很好的，啊，1万以下的呢，就是大家随便出了点表格就算了。感觉一来日本心情立马就变好了，哎呀，我也想去日本。我笔记本都是3000起啊，我根本做不到一天1000刀，是这个3000起啊，也差不多。你像我现在这台笔记本，应该也有$3000了，因为我是MacBook Pro M2 Max 啊，就是当时买的时候应该是24000人民币，对吧？也差不多是3000多了啊，$3000吧。就是像我们这些人都是要去买顶配苹果 MacBook Pro 的，而且还不能年年换，这玩意儿年年换换不起的东西。对，买一个至少要使个5年呀，或者几年才敢换。估计苹果17上市的时候，中美关税谈判会落地。哎呀，以苹果在美国的销量，苹果哪怕是 iPhone 一年在美国卖5000万台，对吧？那么150万台大概也就够它卖4天的。$600的笔记本啊，这个我们不再研究$600的笔记本了。很多中国人跑去墨西哥不假，不过大概率是亏本也不假。哎呀，这个我觉得这个你就不用费这个劲了啊。做任何生意啊，亏本的都是比挣钱的多，但是呢，最后被记住的永远是挣钱的那几个。只要有几个人挣钱挣回来了，就说明这条商路是走得通的。你不能说，哎，去了10个人啊，有5个人哭着鼻子回来了。然后你就说商路不通啊，这样你是没法做生意的，好吧？你只要去了10个人，9个哭着鼻子回来了，剩下1个人说：“哎呀，好挣钱，好挣钱。”这就说明这个商业模式是走得通的。川普的这个策略，我记得他书里写过，是的，他的书里写过，就是我每次提的要求都是要这个超出预期很多的，然后在这个过程中要反复拉扯、反复折腾，然后这个最终呢可以得到一个自己想要的胜利，哪怕失败了，我也说这是赢了。对吧？这就是他那个叫交易的艺术吧，大概是这样。那本书里头，就冲这个名字，肯定没问题。AT&T 嘛，这个好吧，应该不至于吧？亏本的大概率是被川普虚晃一枪，别明天和大大握手言和，墨西哥转运仓就黄了呗。应该也不会黄啊。他就算是握手言和呢，我们也要看到他底线在什么地方。第一个10%肯定还是在的，第二个就是，他的这种小包裹这个事儿，他肯定是不能再继续了。我相信他还是会这个
把这个小包裹的事情处理掉。因为呢，这个美国的邮政是亏钱亏得很厉害的，现在海外进入美国的小包裹是60%来自于中国，对吧？它还是需要把这个问题解决掉的，否则它等于一直需要向美国邮政贴钱。其实美国自己做小仓并不贵啊，但是用别人的仓库就非常贵了，特别是过了3个月啊，贵的货都不想要了，好吧？哎，我在抖音上经常有那种节目，就是拍卖没人要的集装箱啊，这个也是挺好玩的一个事情。就是在美国说有一些集装箱，这个或者是仓库没人要了，然后就去拍卖。老范似乎没搞清楚这次加关税的财务逻辑，例如如何抑制洗产地或者墨西哥转口。我觉得啊，你有一点没搞清楚啊，是什么呢？就是我们不要往川普的关税政策上加太多戏。到目前为止呢，依然是一个草台班子提出的一种这种，你不能说叫虚晃一枪吧，它肯定后边也还是有一些这个目标的，但是现在大量的东西其实并没有定的那么明确和细致，对吧？一般情况下，这种关税政策呢，还是要首先把它定下来，然后执行一段时间，再逐步的变得更加清晰明确。很多的问题都是，叫见招拆招啊，就是我发现了有一个新问题，然后我怎么去调整和控制，然后又发现了一个新问题，再怎么调整和控制，而不是一上来大家就把它想的十全十美的往前做。你看川普政府这个调性，他们像是把事情想的是彻底的想明白了再往前做的人吗？不像啊。你上次讲的 AI 引入高德地图信息实例演示的是哪期？节目太多找不到了。这个待会儿我再给你演示一次，这个太简单了，这个还是很容易的啊，因为现在高德上 MCP 了啊，这个会更容易一些，更有趣一些。呃，现在是 MCP 基本一统天下了啊，因为 OpenAI 也说上 MCP，然后那个谷歌刚开完的叫Cloud 什么那个大会也是准备接受 MCP 啊，所以 MCP 现在已经成为了一个标准。然后前2天阿里云开大会也是全线开始支持 MCP，就是你现在如果在阿里云里边调用它的各种大模型的话，就直接可以通过 MCP 去做各种各样的事情啊，还是非常方便的。呃，等我再念一会儿评论吧，然后我来给大家演示一下怎么通过 MCP，然后去调用这个叫谁来着？调用高德的这个信息啊。关税战如果长期打下去，就会催生转口贸易和走私生意。我觉得转口吧，走私这个事儿呢，我们不讨论啊，那是违法的，对吧？现在其实大量就是转口，而且你所谓转口呢，可能现在我先转着，后面呢就开始有一部分就在当地就生产了，对吧？就确实是在那边做的。你像越南那么多工厂，也是确实在干活。还有传言说印度的良品率低呢，我觉得这个不是传言，印度的良品率呢确实低，但是呢，从印度的工厂里边拉出来去美国的手机呢，一定都是良品啊。那么良品率低这个事儿呢，是富士康自己把成本摊销掉了就完事儿了，对吧？没做好，我就扔回去重做呗。美国要能堵死洗产地或者转口，那美国物价绝对上天了，堵不死啊，这个成本很高的，而且很多洗产地和转口的实际上是美国人自己在干。墨西哥海关会查进口货产地吗？这个呢，还是要看它第一有没有相关的法律，第二它的执行效率怎么样啊？墨西哥政府的执行效率很高吗？很廉洁吗？我刚才说老范年轻幼稚，还加上不大理解外国啊，这个啊没事儿，这个你是传说中的 AT&T 嘛？啊，这个我其实想打 AT，这个星球大战帝国步行机，结果少打了个 A 就变成这样了，好吧？中国到南美啊，船期25天到28天，快船15到18天，小商品在南美做前置仓风险挺高的。其实还好啊，其实还好，因为中国是在智利投资建了一个港口，就中国反正四处去投资建港嘛，那个港叫什么我忘记了，反正那个港现在就是
中国大量的船在往那儿开，你只要在中间这段时间里头，这个货物，比如说不要离开保税区，你不要智利，不要给我算税。然后呢，我到时候需要去出境的时候，就直接从这个港里头把它发出去就完事儿了。这个是有很多的玩法的，对吧？这个一定是美国做什么样的要求，咱就按什么方式填这表格就好了。下周五直播就在台湾参加了啊，欢迎。物价上涨始终有限的，这个毕竟这个是长期性的很多方面的影响，另外还有减税策略，好吧？这个减税是要减国内的税嘛？这个反而川普好像是说要有这个哈，美国是eSIM嘛啊，回国都没得玩，我回国都是另外一个安卓手机插卡。哦，好，这样那是没办法的啊。eSIM 现在联通好像是要开始上 eSIM 了，因为下一个版本就是 iPhone 17 Air 是就全是 eSIM 的，所以中国现在准备开 eSIM 这个口，感觉再咋个折腾，就大疆可以一直不受影响。从2018年还是很久，就是一直被美国制裁。是的，大疆，哎呀，你像我在我的每期视频下头都在卖大疆的东西，到现在为止一件也没卖掉啊。这个哎无所谓了，大家反正放在那儿图个乐呵吧。但是 eSIM 回中国漫游就不用挂梯子了啊，这是真的。上周我第三方仓库扔了5万件货，仓库费用已经大于商品费用了，扔掉又交了一笔费用，好吧？这个那是你以后还准备跟他们再继续玩下去吗？老范在美国买亚马逊退货大概率也是流量段子，这个那公司我们投资过，这个你不要胡说八道啊。3个月延期到了，就是川普，要对中国做出最后结果。哎呀，这个我们不用判断川普那3个月以后怎么样，你看他连明天咋样咱都说不准。这几天在美国做转运仓，日子不好过，这是为啥？没想明白啊。捆绑流量包一般是3年内不能转运营商，3年后可以解锁啊，这样的。我觉得诸位有点过于担忧人家美国了啊！是的，人家能处理好的，这个还是想自己啊。对，美国人有美国人的日子。早期捆绑之后，那个时候还有卡槽啊，你买了 ATT 的捆绑手机，它就不识别 T-Mobile 了啊。如果要插中国卡，要打一个40多分钟的电话，让他给你开通旅行权限，太麻烦了。ATT 不会告诉你先漫游，然后会给你一个巨大的账单。上次去巴黎一下飞机就告诉我$800漫游费，不应该，你不能一下飞机就告诉你这个事儿。还有学生拿着美国手机去西班牙3天，账单$2000，但只是有点无聊，这个有点夸张啊。我觉得这个3天 AT&T 那么贵吗？像我一般就是在东南亚溜达，我都是买泰国的那个 AIS 卡上的那个流量套餐，还是挺便宜的。大概是我觉得算人民币可能有个70-80人民币就够在那儿玩个10天了啊。中国不接川普的球啊，东盟跟美国怎么谈？这个人家爱怎么谈怎么谈，跟咱没关系啊。中国呢，也不是不接川普的球，中国最后还是等着川普说，哎，我们好好干吧，对吧？我跟他关系好着呢，就完事儿了，对吧？中国自己不能说我去这个，叫什么 kiss your ass 什么这个事儿我们是不能去讲的啊。F-35贵了好啊，贵了正好可以帮川普平衡贸易，这个那就是川普的事儿了。转运仓的日子其实从来没好过，那是忽悠大国商家的地产圈、项目圈。这个因为转运仓我是认识一些朋友在做，但是反正也没听说有多费劲，但是也没听说他们挣的大钱啊，这是真的。川普现在乱搞一通啊，大家都懵啊。都看不明白，我估计他自己的人也看不明白啊，像美联储啊什么这些人都在等着呢，看他到底玩到哪天。我就知道啊，又要
又要到饭了，兄弟们。那位老哥啊，活得比我还幸福啊，还有保险。那哥们儿后来到底是咋了？他是拿到身份了没有？我知道卡尔的那种啊，就是各种打电话，各种转换太麻烦了啊，我不喜欢打客服电话，啊，干脆仨手机，一个美国，一个中国，一个第三国旅行用啊，不跟运营商瞎折腾了啊，这个也是一个省事儿的方法。马来西亚现在是东盟主管，看马来西亚怎么做啊？这个我觉得现在还是看川普怎么做吧，因为他的事儿未来这谁也猜不明白，对吧？想知道你当初是怎么学英语的啊？这个就别费劲了啊！东盟已经宣布不报复了，对呀，要求中国进一步开放服务贸易市场准入，有可能实现吗？现在已经在实现啊。那我们现在已经把一大堆的这个电信服务的牌照都开了，把金融服务的牌照也开了，然后现在都可以100%控股做外资企业了，原来都是要求51%是我们的，所以现在已经在开放啊，没有任何问题。然后每天都在讲我们欢迎美国企业来投资，至于有没有人来是另外一回事啊，反正每天都在喊。东盟要看他们怎么和中国谈，说中国不跟他们谈，对吧？您只管买东西就完了。我问了 GPT 啊，加州无权自定关税，否则违宪啊，口嗨成分居多，香港、加州分港不能成立，好吧？这个我就不太懂了啊，他们美国这种联邦制到底每个州有什么权利？每天收入3万美金，3天9万美金，买个不错的 iPhone 啊，你很厉害啊，这个别做梦了。没有，中国是我们宣称是要开放，这个没有任何问题。而且现在还在讲说，我们要让外资企业在中国有平等的竞争机会，对吧？但是呢，招投标的时候都是优先考虑国产，这个反正我们怎么说都有啊，都在说。枪看什么枪了啊？一把好枪并不便宜啊，这个就不是那么懂了。就我只是在超市的体育用品部里头看到过卖枪啊，但我自己也没上去摸过。没那么简单啊，不是台阶问题，因为特朗普，因为信号门丑闻，这个，哎，我觉得我们不用去猜特朗普会怎么样。我刚才给国内几个朋友解释关税，他们基本明白了，好吃力。哎，这个东西是挺费劲的。枪械在美国是不是也是，过量生产了？美国其实应该也买了好多中国枪啊，中国的北方工业公司应该还是往美国卖了好多这种民用枪支的。还有包括子弹啊，中国其实卖的也挺，子弹应该不一定，因为中国是钢子弹，就是美国人我估计应该还是喜欢用铜子弹。我觉得你有那个功夫啊，还不如研究一下家储啊，这个倒没必要了。我觉得我们聊天很开心的，不存在什么叫过量生产，对啊，生活用品涨价没那么大，因为中国出口美国的生活用品占一小类啊，大多是电脑和机电设备，工具零部件啊，这些会涨价。现在美国市场生活用品基本上都是东南亚国家的，对呀，其实还是华人在给它生产，所以我说美国是逃不脱中国制造的。然后是买船，不是说大船1万美金买个小艇，因为我对船的价格完全没印象啊，这个我不知道大的小的都多少钱，然后包括它还有什么停的费用，还有维护的费用，感觉还是挺贵的。这个就是产的太多啊，这个不知道了。关税这事儿啊，很多中文自媒体反而对中国自己幸灾乐祸。哎呀，这个我觉得我们有咱们自己频道的风格呗，对吧？好像这2天中欧定了啊，这个电动车在欧洲的最低售价，关税几年都谈不拢，直接定最低价，这个其实也挺好的。我就看戏啊，也看呗，只要自己能吃得上鸡蛋就看呗。但是说实话，我是认为中国急需提高中国劳动者的权益和福利，这件事儿没那么容易啊，这个我觉得不是那么容易解决的。他们俩让他们去谈吧。他们都是生意上的朋友，在大国人家也帮我们忙，也帮我忙的啊。吃力是他们比较难理解经济概念啊，好吧。
这样也可以极大改善和欧盟、日韩这些地方的关系，对吧？咱们老大已经出访了，应该是，越南，还有什么马来西亚和什么哪些国家，咱们这次是东南亚3国出访，对吧？然后这个我觉得川普这个事儿挺好的，弄完了以后，大家都要走动走动，对吧？这个西班牙的首相也来了，先去了越南，去完越南以后来中国，然后英国的首相可能也快来了，然后欧盟的人可能也要来一下，但大家都走动走动呗，这个挺好的，这没什么不好的。欧盟看美国心情是这孩子闹脾气了，中国看美国心情是你看不起我，是这样的。这个欧盟是有点这个在上一辈的这个感觉啊，关键是别人先威胁打你一顿，这个过来跟我谈谈的，谈得好就不打了，或者轻点打，实在不理解你的逻辑啊，那行啊，有一个人上来说，哎，你过来跟我谈一下，我就不打你了，你非要上去说来，我先打你一顿，你这逻辑是这个吗？那别人怎么就说，那咱就谈谈呗，那么其他人都是傻子吗？你看现在连自己的广告牌颜色都，哎，这个就别费劲了。产能过剩怎么了？这个至少不会大批没工作的人去欧洲、美国去啊，比如印度和中东，这个就不知道是讲的哪段了。那个应该是某个地方的特殊情况，对，这个改广告牌那个是河北哪个地方说不能出现红的、蓝的和几个颜色，反正给人禁了。最后红十字会把那个招牌刷绿了，蜜雪冰城也把招牌刷绿了。为啥反击关税就是你瞅啥？对啊，他妈大家都在这儿，这个什么70多个国家，怎么只有咱们上来是你瞅啥呢？对吧？别人就是说咱们可以谈呢，只有中国特殊呗。提高工资也不见得工人会花钱，至少会好一点吧。产能过剩当然不好了，这个也，哎，反正慢慢平衡呗。房子那么多过剩啊，最终这些钱都是浪费掉的。我觉得只要消费掉就不过剩啊，这个消费不掉才叫过剩。浪费掉的钱、亏的钱啊，最终是老百姓买单啊，这个是没有办法的。先的提高工资，我天，你们留了多少烟？消费的习惯是需要培养的，是的。这么多车企巨亏，你知道吗？这些钱他们也不打算还啊。这个车企的事情回头可以再单聊啊，这个是完全两回事儿。我有个建议啊，同等级职位公务员和私营企业员工综合福利待遇、工资、奖金、其他收入、退休金制度、福利什么要限制在1.5:1之内，公务员也可以略微多一点点，不能超过1.5倍。这个你不能这么讲。你像澳洲啊，很多这种地方，公务员其实在相同岗位里头算挣得少的，对吧？这个国内呢是另外一回事啊，这个不太一样。新西兰一样啊，新西兰也缺鸡蛋，全世界难道都缺鸡蛋吗？这不应该啊！中国想买的东西，美国也不卖啊，买点 B200平衡一下贸易逆差不行吗？这个，哎，咱们反正再说呗，咱们再跟人商量呗，没准川普说那我卖给你呗，这个都难说的事儿，对吧？在中国，公务员才是基本盘啊，这个，这个什么是基本盘咱们不重要了。美国储量很大，但是，如何与大国签订中长期能源合同呢？随时都会被变成历史文件啊！这个说话不算数这件事儿，反正，我觉得谁也别笑话谁啊。这个川普也没有那么守信用。对，又看到了一位绿色的，赶快加小扳手。澳洲缺鸡蛋很久了，每次去超市都是碰运气看有没有，这个挺难想象的这事儿。诶，我读评论读到哪儿了？
啊，这儿呢，中国反击不反击都是一个结果。这次贸易战，哎，这个我倒真不这么想。就是怎么说呢？你这个就跟原来说相声似的，对吧？这个人家家里两口子吵架，你进去呢，帮谁都不合适，让他们吵完再说，对吧？我觉得美国现在贸易战呢，就是美国自己这个川普在跟美联储吵架呢，对吧？你在这个时候非要掺和一把，说，哎，我一定要在这显示一什么，真没什么意思。等人吵完了呢，该怎么做生意还是得怎么做。这些 AI 搜索用的还是一些一般的搜索引擎吧，有的是自己做的啊，DeepSeek 用的应该是就那个元宝应该用的是腾讯自己的，所以它那个搜索源比较差，而且 DeepSeek 的幻觉很厉害。美国的枪体育用品店可以买真枪，还可以买子弹，但是要登记啊，好吧？我估计是这样，就是它体育用品店里可以让我摸到的呢，应该是气枪，有一部分是锁起来不让我摸到的，可能是真的。真的不理解为什么二极管们还在扯 WTO 问题啊？这个，哎，咱们就不用讲二极管的事儿了。感觉美帝买枪应该比帝都买刀还方便。帝都买刀没什么难的啊，随便买，不需要登记。终于打过黄眉老怪了啊！这是哪段？产能过剩是人口和产业链的直接结果啊，不去生产，难道上街吗？啊，这个不是这样的讲的啊，产能过剩还是有它的其他原因的。澳洲去年7月17点后基本没有了，现在是12点前基本没有了，华人超市还是有卖的啊，好吧。我在美国 N 年了啊，从来没看到过美国小票上有关税这一条。我接触过零售系统，也没有见过打印这个。不，这个是新的呀，所以我这个肯定以前没有，我在以前在美国也没见过这东西嘛，对吧？这个人家就是说是这几天刚出来的，但是这个到底是不是段子嘛？这个，所以我说你要去新买一个东西，然后买一个进口的东西，然后看看上面有没有，对吧？这个才叫严谨的一个验证过程啊，不是说这个我在美国待了 N 年，以前没有过啊，这个就肯定没有，这个不够严谨。中国不认入世条款已经是结果了。哎呀，这个中国到底认哪些不认哪些，我也懒得折腾了。看了诸位的评论，感觉大家都有当总统的潜力，没问题啊。这个咱们不就是这个茶馆聊天的老大爷吗？每个人都觉得自己可以指点江山啊。中国入世承诺还有这个我们不去研究了啊。这个真的是不理解为什么二极管们还在扯啊。这个二极管就算了，产能过剩是政府扭曲市场行为。产能过剩呢，肯定也有其他的原因啊。这个回头再去讲吧，这个没法在这儿讲了。每人发个几千啊，你就有钱消费了。这个有钱消费是跟发钱有直接关系，但是又没有那么直接。美国各州枪械管理都不同，是的。苹果在中国很多功能都被禁了，现在连 AI 都没有落地，AI 还是要等。中国的制度就导致了容易产能过剩。其实跟中国制度没关系啊，就是中国人的民族性就是这样的，这个没有办法。吃苦耐劳啊，不爱享受，有消费才会有订单啊。这个，但是原来老外有的是订单啊。不是终端税导致的，这个以前都是我们始终卖到国外去嘛。共和党政府就不可能加强资格审查啊，是这样吗？我还真没想明白这个买枪到底是什么样的一个资格啊？你消费者不买，这个我觉得你中国消费者不买，还可以让外国消费者买嘛？是的，这就导致了政府只鼓励生产，不考虑消费。那之前是民主党执政，现在不就是共和党了吗？这是巨大的资源浪费啊，也不算浪费了，我们把别人急死了也挺开心的。看了 Costco 网站，$550可以买惠普英特尔这个酷睿5视窗11的，还触摸屏啊，挺好的，挺便宜的。投资100亿，亏80亿，这都是
哎，我觉得你就不要再去研究这个事儿，民主党拿共和党州没辙啊，好吧？这个共和党联邦政府也拿民主党州，这不就是联邦制吗？它就是$550能够买到，哎呀，这个那个不算好啊，那个对于程序员来说，这种电脑是不考虑的。现在中国新能源汽车就是这种无效投资的体现。中国今年新能源汽车洗牌呗，那没什么办法。我有个汽车设计群，很多年前就产能过剩了，那就洗嘛。增值税政策导致的，现在是准备收消费税，但是没那么容易啊。Grok 3有点厉害，是的，但我现在还没有挂上 Grok 3的 API。川普就是草台班子，对，挺开心的啊，开心就好。原材料产业生产企业要交13%的税，下游厂商采购原材料的又要收到13%啊，这就是增值税嘛。这个没有办法，白宫开会，整个一个表忠心大会啊，这个也挺开心的。你像川普自己也是说每一次讲话，只要是国内引用的，我不知道他是不是每次都这么讲，说这个事情我不怪中国，这是要怪以前坐在白宫办公室里这个人，以前的总统是傻瓜，他们让他那个出了什么问题，这个不是中国的问题，是原来白宫怎么样的，反正他讲了好多这样的话被转到国内来了。所以这个我不知道是不是他所有的话都是这样啊，我有可能就转过来的就只有这种话。草台班子是对他们的褒义，这就不管他了。我阅读过他们的草台的相关报告，这个超过500页，绝对科班，好吧？有，但是他们这次这个关税那数算的确实有点比较奇葩啊。100亿投资下去，10家工厂，每家工厂都会交很多税。其实我觉得 Eric 你这个讲的还是有问题的啊。就这种重复建设，真正挣到钱的其实不是工厂，也不是税，而是处理这个事情的人啊，这个才是中国真正搞这个事情的核心原因。也只有把钱拿出来，在自己手里能把它花出去，才有机会上下其手。流氓团伙比较贴切啊，这个也不用想了。对，前海港，对，智利的前海港，刚才把这名字忘了。这次日本给所有人发4万到5万日元，中国就不可能搞这种啊，中国发都是发购物券，不发钱。为什么之前没有 eSIM 啊？eSIM 是这样的，就是你不需要去这个营业厅，它可以直接从远程写卡进去。那如果我拿到这样的一只手机，然后到美国 AT&T 或者泰国 AIS 上，我去办一个套餐，然后他就直接给我写到我手机上了，那等于我有一大堆在中国写着外国手机号的这个手机卡就可以跑，而且这些手机卡是不需要实名的，它就很危险，没法管理这个事儿啊。如果不给老百姓发钱，我觉得贸易战斗不过美国，这个还是要相信政府吧，他们手里的手段还很多吧。草台班子是什么意思？指官员都是拼凑嘛？倒也没有，就是很多事情做的没有那么严谨吧。你们就看我讲的好多故事，就是我也不能保证是对的，对吧？我也就是查一查这个 AI 的结果，所以我都跟大家说啊，我讲故事图一开心啊，你们听的时候，这个如果哪儿不对了，别太认真啊。就是他们干了好多类似这种事儿出来呗，啊，就比较草台班子。eSIM 国内能玩，除非你用这个，你要用86就难，什么意思？eSIM 反正现在开始在做测试了，一直不明白川普为啥打关税战，这个可以去看我的会员频道，咱们各种猜测吧，因为对于这种班子咱们也只能猜测。草台班子就是不专业的意思啊，对，就是不够专业吧。发钱容易，关键是不会轻易这么做。其实我们一直在发啊，一直在发，只是我们发的都是购物券。你像我太太这2天刚用这个国补，就是叫国家补贴去买 iPad， 对吧？这个我买车呀什么都是有补贴的，对吧？这也是发钱啊，你不能说这就不算啊。今天直播人数还可以吧？大家都想看看老范怎么看待关税的事儿，对啊。我们主要讲苹果啊，应该还是想把有钱人的钱先想办法再耗点出来，这个不太容易啊。因为在哪儿做政治都还是要靠有钱人来支撑的，江湖上的大佬们出来混总是要面子的，对呀。
不是说打包成一个$800的包裹不就解决了吗？啊，只要转运上多个步骤。啊，不是的，它是你等于邮寄包裹的时候，你就直接需要把税作为这个邮费直接付进去，要不然就没法做。因为前面有一次是突然说要开始征税，然后就征了一天放弃了，征了一天还是征了几天就放弃了，就实在是搞不定啊。现在就说我们准备开始做了，然后也是分几步走。川普就像食神里边的斯蒂芬周，你永远猜不到下一步是啥，这个也挺开心的嘛，欢乐就好。搞一些补贴，让有钱消费的尽可能的把钱掏出来。这个实在不行啊，这个我觉得还是这个什么吧，因为他们还是怕什么，就是你把钱发给他，他存去，对吧？你发补贴呢，发这个购物券呢，就只能花啊，你不花你就老觉得亏了。什么是专业呢？比如这个他不专业在哪里啊？这个经济学家，这个有很多的经济学家也未必就多好吧。他的不专业，比如自己写书引用自己嘛，好吧，eSIM 还是日版 iPhone 好用啊？这个我没研究过。这个书我没看过啊。投资过和被忽悠并不矛盾，好吧？我被忽悠了。你虽然从来没见过，但是你就认为你是对的，这个你开心了吧？你以为我们投资一个项目不对行业做调查吗？前几天媒体上热议的境外旅客购物离境税，今天突然没人讨论了。这个毕竟还是少嘛，你们不可能做很多嘛。为什么不能引用自己？没什么问题。有些运营商在未覆盖漫游的区域非常贵啊，例如沃达丰的啊，这个是这样的，就是你要跟他商量，你去之前先跟他说好，他就便宜。你如果没有跟他说，直接开用是很贵的。你包括像我们用这个，联通啊什么，你要到海外直接开始用也是很贵的。你像我的那个泰国套餐，我要在中国打开了，可能没几分钟，可能发几条短信就没了，对吧？但是你要是挂一个这个漫游包的话，就会很便宜啊，所以它都是需要先设啊，不能自动给你搞过去。但我记得原来 AT&T 是有一些套餐是可以自动漫游的，就是它也不会变得更贵。但是具体是什么我忘了，因为我以前有同事买的那种套餐。这个药刀饭那老哥似乎被遣返了，没有，他在那儿还混得好着呢，最近还在更新节目呢。我表哥在东莞的扬声器厂有不少，还有少量的美单啊，这个高端产品，市场上独一份。到了美国卖8到10倍啊，那8到10倍这个加100%不算什么。他是引用自己造的一个假名，然后那个假名是他自己的名字反过来啊，挺好的。这个总比我前2天自己发明了一个查 AI 发明了个新词儿让我用上，然后下次再查的时候就引用我的内容好吧？悉尼奶爸在悉尼的啊，已经进入澳洲籍了啊，在参加竞选啊，他好像是在去参加竞选，但也不知道他选上没选上，这个事儿就不懂了啊。在中国扫货能扫多少货？对，他买不了多少，不可能大包小包往回拎的，飞机也装不下。川普有点像泰国的国王啊，不是正常人能够理解的人。人家泰国的国王还不断的玩宫斗呢，一个妃子一个妃子的。这个加订阅涨价了啊，6080日元啊，我是没有订那个，我是订的那个$8一周的，哎，$8一个月的，还可以，挺好使的。anyway 啊，你认为川普下大棋啊，伟大、光荣、正确啊，这个倒也没必要了。看来自己引用自己也是大国的流量段子，哎，这个所有你不能理解的都变成大国流量段子啊，这样你也挺欢乐的。离境退税只是这个消费增值税而已。是的，其实我搞不清退的是哪部分税啊？你像我们在机场，就是国际航班机场也有免税店，但是中国好像对免税店就没什么感觉，因为你在淘宝买的比免税店上还便宜，所以我从来没觉得要到免税店去买东西这件事儿是很重要的。香港会受影响吗？会，一定会。自己引用自己是
马斯克的大国流量段子，好吧？这个我们不研究马斯克的事，我想问一个问题 ，VIE 的事情。如果说香港公司全资控股一个中国境内公司，那这个家公司到底算是一个境内法人，还是属于一家境外控股的公司啊？这家公司的话，能够作为境内互联网公司的控股法人吗？不能。VIE 是这样的啊，就是 VIE 的第一层一般是在开曼，然后呢，第二层呢一般是在香港啊，原来是在香港，后来都改在新加坡去了。然后呢，这个都属于叫外资企业。然后第三层呢是这家香港或者新加坡的，我们管它叫运营实体，它呢会在国内设立一家纯外资的全资子公司，用来接收国内的所有收入、雇佣员工花费用都是它的。然后呢，它呢会通过一个协议控制的方式啊，这个地方就是协议控制，跟它没有任何的股权关系的一种控制方式，去控制一家纯内资公司。然后这个内资公司呢，去持有国内的 ICP、ISP 这些证书，可以合法的在中国运营各种互联网业务。但是呢，所有的 VIE 公司只要是收钱的，没有特别著名的情况下，都尽量用那个外资公司收。就是它国内是俩公司，一个外资，一个内资啊。内资公司是持牌的，但是有些说必须是持牌公司收钱，那就没办法让持牌公司去收。收完了以后，因为有协议控制嘛，你必须在保留必要的运营费用之后，把所有的收入和利润都交给这个外资公司，然后才可以让它的 VIE 最上头开曼公司的股东享受到你的收益啊，它大概是这样的运作的。所以呢，这个香港公司的子公司是不可以控制这个内资公司的啊，这个是一旦做了，你这个 VIE 就废了，不然他怎么能够让人家给他上供呢啊？这个上供我们就不研究了啊，我还是没明白自己啊，这个无所谓了，就有人就喜欢玩这个事儿呗。中国只可以给美国出口滑膛枪是吗？这个我还真不知道啊。搜一下马斯克发的 X 关于他那个自己引用自己的故事啊，没看过。走私不知道啊，我不尝试说服自己相当明智，你不尝试说服我相当明智，对的。其实卡尔加楚也不一定就这么想的，他就是进来做气氛组的，他来活跃气氛的，对吧？你真的很认真的跟他对来对去的，其实也没什么意思。走私行业的春天啊，走私就算了啊，这个我们不讨论。马斯克说的是纳瓦罗啊，好吧，这个我还没研究啊。最大消费国是和最大生产国打起来了。现在中国就开始不认美国是最大消费国嘛，说中国自己才是最大消费国，中国自己既是最大消费国，也是最大生产国。美国呢是这个服务的最大消费国啊，但是它的实体商品它已经没有中国大了。非法入境啊，这个我们就先别说这个了。说到底，马斯克不专业还是内马尔不专业啊？这个我们就都别研究这个，走到这儿呢，谁都专业不到哪儿去啊。枪支现在供不应求一段时间了啊，还是说那个时候疫情期间，反正有一段时间不说大家都去买枪嘛，北方工业就免了，这些枪支都是美国货。没有啊，美国人也买意大利枪啊，也买这个其他的国家枪都买啊。我记得美国好多那种射击节目也是把全世界的枪拿过来做各种评测呀，所以我不认为美国只卖美国枪。不是不打了啊，而是让你过来啊，这个我要快点。谷歌昨天出的 Firebase Studio 有空可以玩玩啊，这个跟你讲一个吧，你看它这个名字啊，谷歌做的 IDE 叫 Firebase Studio， 然后有没有想到这里头有什么梗？梗是这样的啊，就谷歌下面有好多好多的单位，好多的部门，然后呢，每个部门呢有各自的利益。Firebase 呢，其实在里头不是一个特别强势的部门，对吧？虽然它还在努力推这个东西，你想它 DeepMind 做 AI、Gemini， 然后这是一帮人，然后做语音是一帮人，做广告是一帮人，做搜索什么这个它是不同的人，做叫 Firebase Studio， 就是它底下的这个根基就很不稳定，就是谷歌的产品不是它出来什么东西都是好东西，因为它的东西有时候你跟错了队是很麻烦的，
对，所以每一次谷歌出什么东西，你先要看底下底子够不够厚啊，不是谷歌出来的这底子就够厚，你还要谷歌里头比较强势部门出来的东西底子才比较厚。要是这么说呢，地沟油都管不住，还能管住，这是没看懂这说的是什么啊？啥牌子枪？不过我玩的枪一直都不是很容易搞到的啊，这个就不懂了。澳洲公务员待遇实测性价比极高啊，这个不知道了，回头我去问问公务员去。美军没有西太平洋炸街，这一轮川普应该还是希望中国来谈啊，这个，哎，这个我们就不管了。反正我觉得最后川普也不希望看到一个125对145，他还是要把这个日子过下去的。美国非要跟东大比，这个，哎，这个我觉得谁也不用跟谁比，大家各自过好各自的日子就完事儿了，谁也甭比啊，跟别人比都是属于不自信的表现。都想成为互相建议老大和川普来一个，哎，这个没法整啊。北京买刀要登记吗？这个我不知道，我已经好久没买过这种东西了。网购应该没人管你吧？啊，网购本身就是实名的啊。中美大战，当然要和对手比了，这个没必要。你只要我自己过得好就行了。我就以前经常讲这故事，就是3个卖电视设备的，索尼、松下、杰维 C， 索尼最大，松下第2，杰维 C 第3。所以我当时是给杰维 C 卖设备，杰维 C 上来就是我比松下好，松下是杰维 C 最大的股东，对吧？上来就是我比松下好，松下就是我比索尼好，索尼就是我最好啊，我不跟任何人比，所以跟人比都是不够自信。加拿大不缺鸡蛋，比国内贵点有限啊！你看，还是要有农业国嘛，这才是农业国分饭，对吧？澳大利亚、新西兰这种农业国缺鸡蛋这事儿就很奇怪了。中国人是不是是不喜欢花钱，但是有人钱变得多起来，就总会花钱这个事儿，它是个比例啊，就是当你发钱的时候，总会有一定比例去花的。我天，你们真的能留言地方建厂有税啊？这个我觉得鼓励建厂，关键还是准备拿别的东西。没有医疗保障，大病都不医保。美国原来医保不是也没做好吗？好像奥巴马开始搞的医保嘛。有钱了必然会产生更多的消费啊，关键是要有保障。会有便宜油吗？什么意思？特朗普只要有问题就推给拜登。他现在反正国内看到的消息基本上是这样的啊，关税小票，我昨天还买过上百美元，各种东西都没有，各大媒体也没有报道。如果有个别店家玩快闪搞笑，关税小票或许有。哎，我觉得这个是一个比较中肯的说法。中国人不喜欢花钱，就是 CCTV 说的啊，这个 CCTV 说的你就信。中国是储蓄大户，但其实中国有储蓄的人并不多。中国发钱没用了，哎，不，这个都有用啊，发钱就会有一定比例去花。这个小米的 NOA，这个撞击前2秒，这个也不算甩锅呀。这个算了，今天不研究这事儿了。前头已经研究过了，不喜欢花钱是因为我不喜欢花钱吗？这个我觉得不是没钱啊，不喜欢花钱的最核心原因还是未来没有保障。川普经济学啊，这个我要快一点了啊，这个你们，所以说还是因为发的不够多，是的，我觉得还是因为保证不够完善，如果保障完善了，大家就敢去花了，借钱也敢花。目前白宫的平均认知水平绝对不比老范留言区高啊，这个不能乱讲啊，这个不能乱讲，人家还是很厉害的。这个美国就没有自己的金税4期嘛？啊，这个要问美国人。这个，这个咱们不乱讲这事儿啊。存银行好啊？难道炒股？肯定要去炒股啊！现在，3年期定存才1点多的利息，在国内，关税的计算不奇葩，我觉得，是什么啊？天才？好吧，你觉得是天才，挺好的，是要消费。相当天才的和企鹅收税嘛，是啊，挺天才的。
终于用4倍速追到现在了，好吧，我要快点，今天留言好多，对，我要抓紧，因为我刚才还承诺了要给大家表演这个什么呢？表演这个高德地图呢？这个目前留言区认知平均水平，这个绝对比，哎呀，这个我肯定，我这个我承认啊，这个卡尔加楚，我认同你，这个白宫认知水平还是比我们高的。可否把货卖到加拿大，以二手商品卖到美国？你得卖得掉才行啊，这个前提是要卖得掉。泰国那个是个假国王，以前泰国没有国王啊，这个我们不研究他的历史了啊。老范经常啥没啥调查就说看法，我说看法，老范不开心吗？开心啊，对吧？没问题。我就是会跟你讲说，哎，我的是通过什么样的方式调查了，不严谨啊，我这个会承认一下，没什么。二手商品就卖亏了，对，在 Twitter 上都很少发言了，没有，挺多的呀。我在 Twitter 上每天都在刷他的声音。我去过东莞几个扬声器厂啊，很有趣的啊。我东莞没去过，我在深圳还是转了挺多的这个硬件厂商的，但是东莞没怎么去过。特朗普已经分道扬镳了，哎，这个你别瞎想这个。上个礼拜好像还拎着那个马斯克的儿子去坐飞机呢。白宫那张争吵的照片曝光了一切，我觉得呢，人家今天吵吵闹闹，明天开开心心，这个是一个挺正常的日常啊，不是说吵一下脸红了，然后这辈子就不见了。马斯克的 X 是真无聊啊，这个，哎，就反正他就转发来转发去呗。那张照片是假的，好吧？特朗普说了，这个借用一下啊，这个我们不去研究了。调侃啊，我一直觉得川普和马斯克会列席，那就列吧。中国是最大消费国，是的，就是按物理商品来算是，因为我们买大量原料进来。我听老范一个收获就是听到不少大国流行段子、流量段子，哎，这个你对于所有超出你认知的东西都认为是流量段子，也是一种很快乐的玩法。基础消费人口多啊，它不是基础消费，因为我们造东西嘛，我们买原材料买的多。刚刚空间的，美国宣布对华加征4%关税后，大疆 Mavic 3在美国官网价格从这个涨到，那就涨呗，挺好的。啊，刚刚看见的，好吧。中国是总消费量大，人均消费量低啊，不是，中国是实体消费量大，服务消费量低啊。美国是实体消费量没咱们大，加上服务以后就比咱们大好几倍。真的有低空穿越无人机啊？有啊，低空穿越无人机挺好玩的。那个无人机现在是大疆独占，它那个机器其实飞得不快，但是因为是戴着那个眼镜飞的，所以特别好玩。全国买刀都要登记啊，这个不知道了。如果两大巨头互相喝茅台和威士忌比较，不如两个巨头，这个还是注意身体啊，注意身体，喝酒有害健康。为什么最近炒低空经济？低空经济这块咱们又遥遥领先了呗，居然，没说那些美国枪也是北方工业公司制造的，我相信应该是有啊，但是就是美国自己肯定也造好多吧，比如说春田步枪啊，Springfield 是这么念吧，斯普林菲尔德，好像历届都会把问题推给上一任啊，但是我觉得川普好像特别明显，这个前面几个好像还好了。那么对话，这个好像看过了啊，北方只能在美国卖滑膛枪啊，就是散弹枪喷子啊，好吧。啊，美国是不是不允许买那个自动步枪？就是那种就是可以连射的枪，是在美国民间不让卖的吧？这个我好像一直听说是这样，就是美国人是做各种各样的方式让这种枪变成连射的。呃，说了北方公司产枪什么意思？在宜家买刀是需要身份登记的，这个不知道。
未来没保障了才储蓄，是的。现膛枪，比如5.6半是克林顿禁令之前进入到美国的，不然美国就有什么 Type 97玩了啊？好吧，那就是美国可进过这东西是吧？听说川普收的是顺差税啊，那就顺差税吧。不是奥巴马才搞医保，以前也有。哎，那为什么都说是奥巴马医保计划呢？这个因为这个就不是特别懂了啊。在莫斯科边境用大疆的农业无人机，直接低空飞过去，可以吊个200-300斤的没问题。是的，农业无人机确实承重量是很大的。北京风这么大，机器人马拉松，这不知道啊，我没有在研究后边的事情。中美关税战这一天，美国给中国加了这么多关税，港股除了第一天跌了，这个现在咱们就属于封起来自己补了。大疆能在美国买吗？能啊，可以在美国买，就是贵一些。你像我的所有的视频下头都在推大疆的商品，哎，待会儿去做的时候，去那个什么去研究一下那个价格去。低空穿越走私无人机啊，这个那个大疆也可以。加拿大这边大疆农业的车满街跑啊，是就是那个玩意儿是很方便啊，还省农药，还喷的还好。大疆一直在美国卖，是啊。霰弹枪，全自动不可以，半自动可以啊，是的。普通人全自动只能买到86年以前生产的全自动武器啊，这样。奥巴马是要推行全民医保啊，这样的，好吧。那么又学了好多知识啊。那么这个评论也念的差不多了，然后刚才还承诺要去给大家做一个演示啊，这个那就去演示一下吧。这个展示。好啊，这是我的DeFi 啊，这个是装在我 NAS 上的 DeFi。那么现在呢，跟大家展示一下如何用 DeFi 配合这个叫做什么来着？配合高德地图啊，去做一些有趣的事情。好，我们去新建一个空白应用，然后来一个工作流吧，叫 TTT 创建。我看，哎，你们能看到吧？对。那么这里呢，我们就来一个叫做 agent 的东西 ，agent 策略啊。好，然后用 MCP function call 这个模型先挑一个，咱们挑一个便宜的 Gemini 2.0 Flash， 这个是比较便宜的啊。然后这个工具随便加一个吧。它这儿其实是有错的啊，就是这个不加工具它不让你过去。比如说加个高德天气预报这个，但是先不用授权，它不用管它。这个地方呢，加一个写一个 MCP 服务器的地址啊，让我去找一个好，写一个好，这个删掉，对，然后指令，按在这边添加一个变量，输入字段，城市吧 ，city， 去保存。
查询 city 的天气。是 city 的日本料理店吧。好，我们来试试。好，然后再结束，添加运行，石家庄运行，他就去干活去了，然后去调用我们的这个高德地图，说你在石家庄有这些日本料理店，松本楼，然后是什么什么地方啊？这就搞定啊！这就是今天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演示啊，演示高德，对，演示高德。演示高德，对，刚才看了一下啊，来了，是的，家厨这几天是不是失恋了啊？没有，他就是来帮我们制造氛围来了。这个读快一点，是不是有点太快了？读评论读得晕头转向，听不懂在说什么。这个我能看懂大概在说什么就算了啊，这个也就如此了。觉得我们都是大国段子手，没问题。这个也是一种让自己觉得很快乐的方式嘛。这个字。网络上太多段子了，这个也没什么问题啊，很多段子挺好的，不是都是吧？你的流量段子就遥遥不领先老范啊！这个你看你这话说的别扭的。好啊，这个今天差不多就到这里了。然后呢，跟大家讲一下周末需要休息，然后下周一周二可能也需要休息，因为大小区停电啊，要整天停电，停了电以后我肯定就没法干活了。本来这个叫做什么呢？本来这个会员节目想跟大家讲一讲我报税的事情，结果我今天发现还让我补充材料啊，等我把这个材料补充完了，然后这个彻底把这个税报完以后，会跟会员们分享一下我的收入到底在中国怎么交税啊，以及整个交税的过程啊，这个是承诺的会员节目，但是这周可能未必能录了啊，我估计可能下周应该能够。把这个税的事情处理完吧，也跟大家讲一讲做 YouTuber 在中国到底是怎么交税的，应该是一个很有趣的过程吧。然后其他的就是大家周末愉快啊，好好休息。如果在北京的话，就别出门了啊，好好的躲避风灾就可以了。那么今天就到这里，感谢大家收听，再见。结束。